好，感谢大家参与今天的直播，也非常荣幸再次请到了袁老师给大家进行直播分享。今天的这个主题呢，是我们经过多方的一个海选嘛，就是让大家希望那个袁老师讲什么，我们选择了今天的主题。这个主题是对大家会非常感兴趣的一个话题，那我就不多说了，现在把时间交给袁老师。Hi, ladies and gentlemen, 大家这个端午牛逼，因为这个端午节不能说快乐啊，然后大家有人跟我讲说应该说什么安康啊，说安康。是吧？安康这个玩意儿，听着这个不怎么太给力啊，所以咱们说呢，就是端午节牛逼啊，大家一切都好啊。北京现在41度，现在是吧？从来没这么热过嘛。我看那个他们做的那个有一个宇宙星空的图啊，是北京位于地球跟太阳之间啊，更靠近太阳。啊，所以呢，这个这么热的天儿哪儿也去不了啊。这个，咱们就在家直播吧，啊，在家直播，然后这个，给这个网友朋友们呢，讲一讲这个，世界的佛教发展的一个简单的脉络啊。这个，我看那个，就是 Raymond 他约我的时候啊，说。让我讲座啊，我说那大家想听什么，你最好做一个调查啊。比如我讲的完了之后，大家也不爱听啊。结果我看了看这调查呢，这个说这个讲佛教的呢，就是比较多啊，比较多。那咱们就讲这个佛教啊，就讲这佛教。这个呢就是综合性也比较强啊。而且呢，就是一般来讲呢，你看我那游学团啊，带着去呢，就是去寺庙的时候也比较多啊，所以呢，这个大家比较爱听讲这个东西啊。那么这个咱们讲这个佛教呢，就是我首先要跟大家声明一点啊，咱们只是介绍它的常识啊，一些个基本的常识啊，不涉及这个教理教义啊，就是说你比如说你想成佛，那你听这个成不了佛。那我要是知道怎么成佛，我先成是吧？我还谁还跟这儿这个搞直播呀是吧？所以这个肯定是没有的，是吧？就是说这个它只涉及到这个一些个佛教的基本常识啊，包括它历史发展的一些东西，没有教理教义的这些东西啊，这些东西根本就不涉及啊，这是第一。而且我也不能讲这个啊，因为这个这就涉及到传教的问题了。啊，这个是不，你这个又不是出家人啊，不是出家人，不穿袈裟，没有资格讲这些东西啊，这是一个。再有一个呢，想，首先跟大家声明的是什么呢？就是这个宗教这个东西啊，它跟这个自然科学啊，甚至包括这个，社会科学啊，都不太一样啊，它没法用这个什么实验的什么这些方法呀，去印证啊，所以呢，就是。所谓的宗教就是以我所宗教之于汝啊，它更多的是一种教育啊。我的老师怎么跟我说的，我就怎么教给你，是吧？就是我的老师听他的老师说的，听他的老师说的，往上一直倒到释迦牟尼佛祖怎么说的啊，我就原封不动的我就教给你啊。你呢就是信就信啊，你不要去讨论，不要去怀疑啊。你说这个，如果宗教一讨论一怀疑，那这个宗教就不存在了啊，所以它无法验证。你包括基督教、伊斯兰教啊，所有的宗教都是这样啊。你说我得做个实验，我论证一下上帝到底存在不存在，那你这就不是宗教的这个行为啊。因此呢，大家听这个宗教的这个讲座的时候也一样啊，也一样，你就听啊，你就听就完了。那你也没必要一会儿提问的时候你跟我讨论，是吧？您说这个到底对不对？那就像那会儿那个。有人问我这个舍利子是不是结石啊？我说是怎么可能呢？啊，舍利子是舍利子啊，是吧？他说那您说这个舍利子不是结石，舍利子是什么？舍利子是舍利子啊！我说了多少遍了？什么叫舍利子是什么呀？那舍利子就是舍利子，对吧？那你说人是什么呀？那我反问过来，你是什么呀？啊，你是皮，你是肉，你是骨，你是血，
是吧？你是屎，你是尿，对吧？你到底是什么？你不是人吗？啊，所以舍利子就是舍利子，对吧？就这个你不要去再去这个去争论这个东西，这就属于无聊了，或者属于抬杠了啊。因此呢，咱们就是把这个佛教的发展脉络和一些基本常识啊，告诉给大家啊，你可以当做这个这个什么呢？当做这个就是一个新鲜事儿啊，去听啊。我也不是说这个在传教，说我讲了这个东西之后就让你信佛，也没有这个意思啊，没有这个意思。因此呢，大家这个就是这个。心里有一个这样的一个盘算啊就可以了啊。首先呢，我们说佛教的创始人是释迦牟尼啊，这个呢大家都非常这个清楚啊，这个也没有什么可解释的啊。这个释迦牟尼怎么创的宗教啊，释迦牟尼怎么创的这个佛教的这个故事呢，大家也都非常清楚啊。他这个你看这个一般的寺庙也好，石窟寺也好，它的这个壁画最多的呢就是两种，一种呢是佛本身故事啊，就是释迦牟尼佛他怎么这个成道啊，怎么这个就是出生一直到他那个成道到他涅槃啊，这叫佛本身故事啊。这个还有一种呢，这个就是佛这个就是佛的这个佛经变故事啊。这个经变故事呢，就是各个佛经啊，各部佛经啊，佛经它大意大概说了什么，画在墙上啊。然后呢，这个就是所以释迦牟尼佛他是怎么成佛的，我不想再去讲这个故事了吧，因为这个故事呢很多人都知道啊。他这个见到人的生老病死，目睹众生皆苦，对吧？所以呢他发无上出离心，在29岁的时候毅然决然抛妻舍子出家啊。然后呢这个35岁正道成佛啊，然后住法世间45年，涅槃寂静啊，然后就创立了这个伟大的宗教。到现在呢，已经2567年了啊，2567年，今年是佛历2567年啊。这个，所以呢，这个故事呢，咱就不多讲了啊，因为这个释迦牟尼佛在的时候啊，这个他是具备了僧团，具备了这个比如说他传教的这个地方啊，就是你可以理解为呢就是现在的寺院啊，比如说像什么伽蓝精舍呀，这些东西都具备了，那可以认为呢就是佛教形成。但是呢那个佛教呢相对来讲呢还是比较这个原始的啊，比较原始的啊。那么在释迦牟尼佛这个涅槃之后啊一个月，他的大弟子啊，摩诃迦舍啊，在王舍城七夜窟召集众比丘结集啊。因为这个释迦牟尼佛呀，他在住世的时候呢，他讲的这个佛经啊是没有文字记录的，他都是在讲，他口授啊，口述啊，所以呢没有文字的记录。那没有文字记录呢，那这样一来的话呢，等到这个佛涅槃之后啊，那他讲的这些东西啊，那么到底啊，这个都讲了啥啊？这个怎么流传于后世？所以呢，这个他的大弟子摩诃迦舍，那摩诃迦舍呢，就是我们一般到这个寺庙里边大雄宝殿啊，佛陀呢他是这个居中啊，然后两边呢有两大弟子啊，这个左手边这个在佛陀左手边啊，咱们看就是右手啊。这个左手边这个呢年纪比较老啊，年纪比较老啊，这个呢就是他的大弟子摩诃迦舍，相当于这个就是天主教的圣彼得啊，实际上就是这个在这个佛陀之后第一个，这个就是佛陀之后的这个佛教僧团的领袖啊。还有一个呢比较年轻的啊，比较年轻的呢那就是这个阿傩的两个人。那么这个摩诃迦舍呢就在这个王舍城七夜窟啊，就召集这些个比丘们结集啊，就是说大家把这个佛陀生前啊，不叫生前啊，就是涅槃之前啊，入灭之前啊讲的东西咱们整理整理啊，因为这个佛陀没有文字嘛啊，都是靠这个嘴说啊，所以咱们得把它这个传承下来啊。这个所以你看中国，不是你看那个世界上所有创教的这些圣人们，
基本上都像孔夫子似的啊，述而不作，是吧？就是我只讲啊，我只讲，我不写啊。你包括这个耶稣啊，穆罕默德啊，穆罕默德都不认得字儿，他当然不可能写了啊。包括这个佛陀，他都是只讲啊，不干这个写的这种事儿啊。包括袁老师只讲啊，就这个意思，就这个意思。所以这个。这些比丘们集结的时候，那这个这些比丘们结集的时候呢，就由这个佛陀座下啊，号称这个多闻第一的阿傩尊者啊，就是咱们讲那个佛陀身边那个比较年轻的那位比丘啊，他登台啊，把这个释迦牟尼佛啊，在这个在注释的时候啊，他讲的这些法啊，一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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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送出来啊，然后大家通过啊，就是确实都是这么听说的啊，没有什么异议啊。然后这部分东西就被称为佛经啊，就是佛教的这个组成部分里边的啊三藏之一的经啊，佛经啊。那么这个佛经呢，这个它是这个阿傩尊者啊，把这个释迦牟尼啊讲的这些东西给送出来啊，然后大家呢就这个接受啊，这样传承下来的。所以当这个佛经后来形成文字啊，建诸文字，并且呢在这个建诸文字之后，并且呢再翻译成汉语之后，大家就可以注意到佛经的每一句话啊，它翻译成汉语开头啊都是四个字儿，如是我闻啊，我是那样听说的，就这个意思啊，如是我闻，我是那样听说的。那因为这个我没在场啊，佛陀讲的时候我没在场啊，他在2000多年前讲的啊，那我不可能在场听，那我怎么知道这个佛经的内容呢？是阿傩尊者这么讲出来的，那、啊、这么讲出来的啊，所以呢，这个后来这么传下来的，所以如是我闻啊，一时佛在王舍城讲过什么，一时佛在这个奇缘经舍，一时佛在灵鹫山，他都讲了什么东西啊？大家怎么提问，佛陀怎么给解答？所以佛经基本上是这么来的啊。然后呢，由这个佛陀座下啊，号称持戒第一的优婆离尊者登台啊，把这个佛陀制定的戒律一条一条一条啊，这么着呢给讲出来啊。那么这个戒律这个东西啊，是这个出家人最重要的东西，是吧？所以这个在这个佛陀临灭的时候，就告诉这个摩诃迦舍啊，说我入灭之后以戒律为师啊，以戒律为师，你守戒你才是佛弟子，你不守戒你就不是佛弟子，是吧？所以咱们说呢，这个一般来讲啊，咱们说这个戒律的话啊，这个在家的居士至少要守五戒，这五戒呢也就是五大根本戒啊，杀盗淫妄酒，五大根本戒啊，这五戒要守啊。你说这个杀也好，盗也好啊，这个东西不是说你就是不是出家人你也得守戒吗？你杀人偷东西啊，你这个东西不就是这个犯罪行为嘛。那但是他这个杀戒呢，他不仅仅是说那个不能杀人什么的，他是不能杀生，什么都不能杀啊。因为众生被你伤害的众生有可能是你前世的父母啊，所以扫地不伤蝼蚁命，爱惜飞蛾杀照灯啊，都不能伤啊，都不能伤。甚至有一种这个传说哈，说这个比如说僧人穿那个灰色的那个衣服，穿黑色的那种海青，他可能就是被他误踩伤的这些个什么蚂蚁啊小虫啊，他哪儿那么好，就说这个就避免伤害，就是给他们带孝啊，这是这么一种传说啊，不知道真的假的，是吧？所以呢，这个杀生是绝不能的，偷盗也不行。偷盗不仅仅是偷财物，你包括剽窃他人的这个学术成果也属于偷盗。那你现在像我网上我的这个盗版视频满天飞，包括咱们现在讲座的这个内容啊，可能这个我一讲完，马上这个各个网上盗版的就全出来了，是吧？你说你是以传播为目的，我谢谢您，是吧？你是以赚钱为目的，对吧？你是以赚钱，这就属于盗啊，这就属于偷盗。我养活了很多这样的人啊，这个打不胜打，防不胜防啊。你说你这个打击盗版，最后挣的那点钱不够给律师了，所以这个反这个就是说这个反盗版啊，这个成本太高，我这事儿干不了啊，公司也没有人力，包括我个人更没有人力去干这个啊，所以他们这就属于偷盗行为啊，所以不杀生，不偷盗，
不淫邪，不淫邪两口子不算啊，就是你跟这个妻子啊，就配偶以外的人发生关系，这就属于淫邪啊，这就属于淫邪啊，包括嫖娼啊什么，这都属于啊，两口子不算，你不跟你媳妇干这个，没准属于淫邪，因为你外边可能有人，是吧？然后呢，这个不妄语啊，就不撒谎啊，不吹牛掰呀、啊，是吧？不吹牛掰、啊，就这个意思啊，是吧？然后最后是不饮酒啊，为什么不能饮酒？啊，这个大家都听说过这句话，酒壮怂人胆啊，你这个酒劲儿一上来啊，杀盗淫妄全敢干啊！特别是这个妄语啊，特别是这妄语，就是这个是吹牛逼、胡说八道这种事儿啊，绝对都敢干，是吧？不是有人讲的吗？啊，说中国一共有56个民族，55个民族喝多了之后是能歌善舞，只有汉人喝多了吹牛逼，是吧？所以呢，这个特别是汉人更不能喝酒啊，更应该戒酒啊，别那个这吹牛逼啊，北京城没有我干不了的事儿呢，中南海我随便进，别说这个啊，别说这个，将来遭报应啊。所以这个杀盗淫妄酒，这是五大根本戒啊，就在家的居士也要守这五戒。然后你出家了啊，比如你到寺庙里去修行，出家了，头发全剃了啊，得比我这还短，全剃了啊。那么你刚出家的叫做小沙弥啊，沙弥女众呢叫做沙弥尼啊，叫做沙弥尼。那你这个出家之后，在这个居士五戒的基础上，还要再守五戒，形成沙弥十戒啊。有人问我老师，那这猪八戒是怎么回事？不知道啊，不知道，那都是写小说的胡说啊。你现在看这什么《西游记》啊，什么《三国演义》啊，《水浒传》是名著，在当时那狗屁不是。那你想，那都是写给老百姓的，这相当于今天的地摊文学。那会儿的读书人都是科举应试的，除了《红楼梦》是文学家，那是文学家写的，剩下那仨全是地摊啊，地摊货、地摊文学，所以根本在当时就不是回事儿。他也不懂啊，什么如来佛，如来就是佛。哪有如来佛这一说，是吧？阿弥陀如来、释迦牟尼如来，是吧？燃灯如来，是吧？药师如来，如来就是佛，一切众生皆有如来智慧德相，但以妄想执着而不能证得，如来就是佛。什么叫如来佛呀？是吧？就如来佛就是佛佛啊。所以你甭管那个什么八戒是怎么回事，应该是十戒，沙弥十戒啊。除了杀盗淫妄酒之外，不图事。就不能化妆啊，喷香水这都不行，不图事啊，不歌舞旁听啊，不能这个唱歌啊，什么看戏啊，各种娱乐活动，不非时时，日中一餐，过午不食，不能这个不到吃饭的时候吃饭啊，就是那就是吃零食就更不行了，那薯片啊什么往嘴里填啊更不行，不蓄金银宝货啊，不能攒钱，不坐高广大床啊。所以啊，现在比如说这个很多僧人是吧，这个现在尤其这个互联网一发达啊，僧人的很多行为呢也都被放到了网上啊，甚至呢有很多僧人就变成那种网红和尚啊，然后他在什么抖音里边都是啊，这些僧人。然后有的人就问我啊，说你觉得这个僧人的这个水平怎么样啊，他是真僧人呢、啊、他是假僧人呢、啊、他水平怎么样。这个僧人的这个水平啊，咱们无从判断啊，无从判断他到底怎么样啊，这他的佛法啊，咱们无从判断。但是呢，最起码他守不守戒，你是能看得出来的啊。比如说咱讲啊，这个僧人不蓄金银宝货啊，就是他不应该是，他不能是有存款的，是吧？不做，他有没有存款你也不容易判断。但是不做高广大床，这是能够判断出来的。啊，就像什么沙发、席梦思床，古代他说那高广大床就指那个榻，那都不能坐啊，不能坐。那你说你出门的话，是吧？这个一般来讲，咱讲这个僧人巡的这个游，这个巡游是吧？就是说你到远方去求学，那、啊、去拜名师，走访名山大川，你应该是去行脚啊，就是你应该走着去啊，背着你的行囊，然后风餐露宿，是吧？现在条件改善了。用不着这个风餐露宿了，用不着行脚了啊！你可以住酒店了，可以借助交通工具了。但是，如果你出门啊，就是这个劳斯莱斯啊，那个杭州那个径山寺开业典礼的时候，是吧？你我看那个各庙的主持是吧，都这个 CEO 们都是劳斯莱斯来的，是吧？然后呢，你说你这个高铁坐商务舱，什么飞机坐这个头等舱，然后这个住五星级酒店。这个明显是破戒的行为啊，是违反这个沙弥十戒的行为啊，所以看到这样的僧人，那你应该去
怎么去对待啊，这你就自己心里去判断啊，你怎么去对待啊。如果你对这个佛教有信仰的话，那你应该是守戒的，你甭管那个他怎么样啊，但是你应该去守戒啊，你也不要因为他动摇了对佛法的信仰啊，就这个意思是吧。所以你这个沙弥十戒受了之后，你呢就成为沙弥，成为这个咱们说在寺庙里修行的这个最低的一个等级啊，就叫做沙弥。然后呢等你再修行的时候，受了具足大戒啊，具足大戒啊，一共是这个男众是250条，女众是327条，是吧。所以这个女性受戒呀比男性啊就是更多，所以这个女性这个成佛的路也比男性更艰难啊。因此这个本身来讲呢，人身就难得啊，这某种程度上讲啊，男儿身更难得啊，因为男性毕竟跟女性相比呢，他少了很多痛苦啊，少了很多痛苦。这个不是对女性歧视的意思啊，确实女性的痛苦比男性多啊。你比如说这个每个月一次啊，这个很烦是吧，这个甚至还有的女孩还要痛经啊，更甭说生产时候的痛苦是吧。不是说这个人的疼痛等级是22个等级是吧，最轻的是被蚊子叮一下是吧，最重的就是女人生孩子啊，当然你要生孩子的时候被蚊子叮了一下，这就是第23个等级了，这个更重是吧。所以你想这个女性有这么多的痛苦啊，这个说句实在的，那她就咱甭说别的，你就看那个过什么这个就是逢年过节，或者说那个到出游的时候啊，就前几天端午节出游的时候，你看景点也好，商场也好，你看男女厕所，那你看男女厕所那个排队，你就觉得身为男性非常的这个是省事儿啊，非常非常的骄傲，你进去之后就能尿，他要排半天的憋半天，对吧？所以人生本身就很难得，我们在六道中轮回啊，天人修罗啊，天修罗人。畜生、恶鬼、地狱啊，我们在这六道当中轮回啊。天道福报太大啊，福报太大，所以那点的人呢，可能也就不太想修行啊。就是说，他想着出离，升起出离心，他可能也不太想。你比如说，天道众生啊，他的寿命，假如说100亿年啊，天上一天是人间一年，他的100亿年就是人间36500亿年。啊，你能想象这个36500亿有一天会尽吗？对吧？地球的寿命不才40多亿年吗？太阳不才100亿年吗？它36500亿那已经近乎于无穷了啊！所以他也就不想着说我出家，他超脱轮回，我进入涅槃，就永恒，涅槃就是永恒啊，不生不灭，不死不死不活的，就这样一个状态，他就不这么想了啊！修罗道众生呢，嗔恨心太重。啊，修罗道就是，那这个女人极美，男的极丑，嗔恨心重啊，稍微一点事儿就他，尤其跟天道他老干仗，老打仗啊。然后下三途畜生恶鬼地狱道又太苦，对吧？所以只有人道是最好的能够修炼成佛的这么一个途径啊。所以这个一切众生皆有如来智慧德相，就是这么来的。人道呢？哎，福报不大不小啊，然后呢，这寿命呢，比如说高点活个80-90年啊，终究有一天会死啊，所以人才能升起出离心，进而升起菩提心啊，然后去这个度众生啊，去度众生啊，所以呢，他这个六道当中人是很难得的，人身难得，男儿身更难得啊，因此如果一个出家人，一个比丘啊，一个这个。沙弥他受了具足大戒，他就被称为比丘和比丘尼啊，比丘和比丘尼，比丘和比丘尼在这个寺庙修行有年，并且特别是担任寺庙的一定的这个职务了，比如监院啊、知客呀、啊，你担任了这个才能被尊为和尚啊，和尚，和尚的上啊，实际上就是那个上下的上啊，通那个上下的上，你看那个。鉴真大师东渡日本的时候啊，东渡日本的时候，这个天皇，日本天皇给他写《唐大和尚东征传》，那个上就写的是上下的上啊，上下的上，和尚是吧？那么这个你当了方丈住持，你才叫大和尚啊，大和尚的这个名，这个法名啊，就不能连读了啊，你就不能说这个，比如说这个
上海玉佛寺觉醒大和尚，你得叫上觉下醒大和尚，是吧？这个比如说这个杭州永福寺啊，月真大和尚，上月下真大和尚啊，灵隐寺光泉大和尚，上光下泉大和尚，你得这么叫啊，你不能给他就光泉啊，什么月真啊，觉醒，不能这么叫啊，不能这么叫，也表示尊正啊，上什么下什么得分开了这么叫。然后你比如说大和尚年事已高啊，这个不想在这个管理这个寺庙啊，这不管了，得了，我徒弟来管吧啊，把这个寺庙交给我徒弟吧啊，然后呢我就这个找一个小院啊，建一个塔，这个日本管这个东西叫塔院啊，建这么一个小院啊，然后双目一闭啊，就是闭关啊，然后呢就等着往生了，日中一餐基本上任何人都不见，这叫做老和尚啊，老和尚啊。所以啊，一个这个庙里边啊，一个寺庙里边只能有一位老和尚，或者没有啊，一位大和尚啊，然后几位和尚啊，然后呢若干比丘，最多的是沙弥啊。因此呢，你不能到这个庙里边逮谁都叫和尚啊。这个和尚他相当于大学里的教授，不是说是个人。你在大学里教你的都是教授吗？不是啊，你得助教、讲师、副教授、教授，你得这么逐级晋升啊。寺庙也一样，那他也是看你的修行啊，看你的修行这样来晋升。你包括藏传佛教也一样，是吧？我们把这个藏传佛教叫喇嘛教，这个称呼本来就很不正确啊。那人家管你叫和尚教行吗？他本来就很不正确啊，就根本就不可能叫这个喇嘛教，没有这么个叫法啊。喇嘛也是上师的意思。不是说是个人就叫喇嘛啊，就叫喇嘛，是吧？那你平时这个就你刚出家的，在这个安多地区，就是青海啊，这个甘肃啊，这种安多地区刚出家的啊，这个小僧人啊，叫阿珂啊，在卫藏地区叫古修了，那就在这个西藏这边叫古修了啊，所以他不是说你就是都能叫这个喇嘛的，不可能做不到啊，都叫喇嘛嘛，你没有这个能力，那怎么可能都叫喇嘛呢啊？所以呢，而且喇嘛教这个称呼，咱再次强调啊，非常不科学。那人家叫你汉传佛教和尚教行吗？没有这么叫的啊，一般就是藏传佛教或者就密宗藏密啊，不排油啊，就藏密啊，就这么叫就完了啊，就不要就叫喇嘛教，很不科学啊，很不科学啊。然后这个咱们讲啊，优婆离尊者他是把这个戒律啊，这个给这个送了出来啊，然后最后啊是这个摩诃迦摄尊者登台啊，对这个阿傩优婆离的这个讲的东西进行了这个阐释和补充啊。那这样一来，这三位大罗汉啊，就是这个摩诃迦摄、这个阿傩和这个优婆离，他们讲的这些东西就构成了佛经，也就是我们说的大藏经、一切经的三大组成部分啊，就是经、律和论啊，经、律、论，对吧？你特别精通这个佛经的人被称为大经师啊，特别是能够翻译佛经啊，把这个佛经由梵文啊翻译成汉语的啊，这叫做大经师啊。然后你这个精通戒律、严格守戒律的，比如佛教大乘八宗之一的律宗，他的这个高僧都被称为大律师啊，鉴真大律师、弘一大律师啊。你说他们负责知识产权官司吗？不干这事儿，大律师啊，能够造论通论的大论师啊，比如这个戒贤啊，比如月称这样的大论师，三种都精通，哇，这不得了了。三藏法师啊，三藏法师，中国古代那个五大译经家都是三藏法师啊，鸠摩罗什啊，姚琴三藏，鸠摩罗什啊，唐玄奘啊，金刚智善无畏不空啊，这五大译经家里边，除了唐玄奘是汉人，剩下的都不是汉人。鸠摩罗什是西域人，秋瓷国啊，塞种人，就是这个白人，伊朗系的啊，伊朗系的这个白人啊，然后金刚智善无畏不空都是印度那边巴基斯坦的，就那边的人啊，都是那边的人啊。所以这五大译经家，这都是三藏啊，三藏经律论全部精通啊，全部精通，都大菩萨成愿再来啊，都是这样的人啊，这样的人啊。然后这个在这个王舍城七夜窟的这个结集啊，这是佛教历史上的第一次结集啊，但是这一次结集呢，还是没有形成这个，就是文字没有文字啊，没有文字，
他只是就是讲了啊，把这个佛经又讲了一遍啊，因为这个印度就是这样，重背诵轻书写啊，所以呢没有文字啊，大家把它讲一遍啊，讲一遍啊，然后呢这样一来的话呢，就是这个在这个流传的过程当中，难免呢就会出现这个失误啊，所以佛入灭后150年啊，也基本上就是在这个第一次结集之后150年，目犍连弟子须尊者组织了第二次结集，在这之后250年啊，在这之后250年，那就是佛入灭后400年，第三次结集，第三次结集之后啊，用巴利语文把佛经就写了下来，记录在这个这个树叶子上啊，就是贝叶经啊，所以唐三藏去这个印度取的经就应该是贝叶经啊，那电视剧《西游记》里让他取线装书，那就太大错特错了，是贝叶经啊，就是这个树叶子里边啊，写在这个树叶上的啊，这样的佛经用巴利语文把它这个写了下来，到今天啊，泰国、缅甸、老挝、斯里兰卡啊，这个泰国、缅甸、老挝、斯里兰卡、柬埔寨这5国啊，它的这个佛教仍然是读这种巴利语文写成的这个佛经啊，写成佛经，所以呢，他们这五国信奉的佛教，包括中国云南啊傣族地区啊信奉的这个佛教呢，就被称为这个巴利语佛教啊，这个巴利语佛教又叫南传佛教，又叫小乘佛教啊。在佛入灭后2500年的时候，在缅甸啊，在缅甸是这个进行了第四次结集啊，第四次结集。那么这四次结集都是这个，就是有据可查的啊，人家这个都谁主持的，都哪些人参加的，然后形成了什么决议，整理了哪些经卷，这都是有据可查的。然后这些人啊，这四次结集之后，这个形成的这个佛教，就是我们刚才讲的那个巴利语文佛教，或者讲的叫小乘佛教，或者讲的叫南传佛教啊。那么按照你这个小乘佛教的这个修行啊，基本上呢，就是说这个人呢，只能成罗汉果啊，成不了菩萨啊，你更成不了佛啊。就是说，咱们说这个，你如果脱离轮回，天、修罗、人、畜生、恶鬼、地狱，你不在这六道中轮回了，你脱离轮回之后，首先是要成罗汉，就自了汉啊，自己进入涅槃啊，再也不入这个不入轮回啊，然后这个你有这个你进入涅槃，在涅槃寂静这种状态啊，你自了了，自己就是这个成了啊，但是呢，你还要去度众生，你能度众生的话啊，你自了成正觉啊，然后你等觉自觉觉他叫做等觉，你能去度众生了，你就是菩萨啊。所以你像什么观世音菩萨、大势至菩萨、地藏王菩萨，地藏王菩萨不是说吗，众生度尽方正菩提，地狱不空我不成佛啊，所以他这个就要去度地狱道众生啊。那这个菩萨呀，一世一世的投入轮回啊，他这个度众生啊，他投入轮回是没有痛苦的啊，所以他可以一世一世的投入轮回去度众生，以各种事项这个示现于世人呐、啊，所以很多高僧大德都是大菩萨转世啊。你比如近代的高僧印光大师、弘一大师，这都知道啊。什么文殊菩萨呀、啊，什么大势至菩萨，他是哪位菩萨转世，这都知道啊。他这个是去度这个众生啊，去度众生啊。然后你自觉觉他，这就是菩萨啊。三觉圆满，正觉、等觉、无上觉，三觉圆满，你就成佛了，就无漏啊，无漏成佛，是吧？所以呢，这个我们看那个大家可能都应该听说过这个《心经》啊，最短的这个佛经吧，200多个字，就是鸠摩罗什大师翻译的啊。他最后一句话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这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的意思就是无上正等正觉啊，也就是我们在中国、日本这些地儿都经常看到的一个寺庙的名字大觉寺啊。前几天那个在北京带游学团还去了北京的大觉寺啊，大觉寺，日本京都也有一个著名的大觉寺，原来后水尾天皇的律所是吧，大觉寺啊，这个大觉就是无上正等正觉，就彻底觉了，就这个意思啊，就这个意思是吧。所以呢，这个
你在信奉这个南传佛教巴利语文佛教的时候啊，那么基本上呢，就是你只能成罗汉，只成罗汉果位。你看小巴顿不停地看我啊，只能成罗汉果位。那你只成罗汉果位的话呢，那就是说你成不了菩萨，也成不了佛啊，也成不了佛，你就是所谓的自了汉。因此呢，像咱们一般情况下呢，就把这个南传佛教啊，就这个巴利语文佛教，我们把它呢叫做小乘佛教。乘就是车子的意思啊，小车啊，小车子的这个佛教啊。那么这个小乘佛教呢，就是咱们这么叫人家啊，人家可不同意这么叫的啊。你真到了这个什么，包括西双版纳什么的，你跟当地人交流的时候，你别管人叫小乘佛教，那人不乐意，人家自称上座部佛教啊，我们是最符合释迦牟尼佛教义的这派佛教。但是问题是，这个你想啊，不，释迦牟尼佛就是寄身成佛啊，29岁出家啊，35岁在毕波罗树下正道成佛啊。前一世是这个出家以前他是王子，然后他就寄身成佛。那么我们按照佛陀指导的这个法门去修行，我们为什么不能寄身成佛，是吧？所以大概在这个佛入灭后700年。龙树菩萨创立了大乘中观学派啊，就龙树菩萨呀，他的这个造像跟释迦牟尼佛是一般无二，是吧？因为释迦牟尼佛讲过啊，我入灭后700年，是吧？这个南印度有一位叫龙的僧人，他讲的法与我无二无别，他与我无二无别啊。所以呢，龙树菩萨，你要是看这个造型，跟佛就是佛陀一模一样。当然了，千佛一面，所有的佛都一样啊，基本上它就是靠这个手印来区分啊，这个比如说这个叫禅定印啊，这个叫降魔触地印啊，然后这个说法印啊，语愿印、接引印、释迦五印啊，但是基本上那些佛都是这几个手印啊，都是这几个手印啊。所以你要到这个寺庙里边，你判断是哪尊佛啊，比如说横三世佛还是竖三世佛，你怎么判断？只能看说明牌啊，否则的话根本就判断不了。啊，那么龙树菩萨呢，他那个样呢，就是跟这个释迦牟尼佛一模一样，只不过他脑后9条大蛇组成一个华盖啊，盖住他这个印度龙蛇不分嘛，这个蛇实际上就是龙啊，龙树菩萨，他创立了大乘佛教啊，大乘中观，所以呢，他就被这个汉传佛教的8宗啊，大乘佛教8宗啊，就是汉传佛教成十宗、俱舍宗，这两个小乘早就灭了啊，然后大乘是8宗啊，天台宗、华严宗、法相宗啊、净土宗、三论宗啊，然后律宗、密宗、禅宗，8宗都把这个龙树菩萨奉为共主啊，8宗共主啊，没有他就没有大乘佛教啊。那么大乘佛教认为人是可以成佛的啊，就是释迦牟尼不是就是人寄身成佛嘛，那人是可以成佛的，但是呢，一切众生皆有如来智慧德相，但以妄想执着而不能证得。佛是以觉悟的众生，佛不是神啊。从某种意义上讲，佛教是无神论的宗教，他不信仰这个啊，但不是无鬼神论啊，因为这个天地众生分为六道嘛啊，他不是无鬼神论，但是他是无神论。佛是人修成的啊，是人修成的。你觉悟了，佛是以觉悟的众生，众生是未觉悟的佛。所以《法华经》里的常不清菩，所以《法华经》里的常不清菩萨见人就礼拜，因为你是未来的佛啊，你跟弥勒佛一样，你是未来的佛，是吧？所以他这个。这么一来就是说啊，人人都有佛性，人人都能成佛，但你为什么不能呢？因为你有妄想执着啊，你有这个名闻利养啊，你有这个贪嗔痴啊，共高我慢啊，这些缺点你成不了佛。而且阎浮提众生啊，起心动念无不是罪，你动个念头就是罪，动个念头就是罪，是吧？这个人尤其是人性都是自私的。那俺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是吧？你现在这听我这叨叨叨叨叨叨啊，朋友们啊，比如说你现在渴了，你给谁喝水，是吧？你肯定是给自个儿喝水，不用说，对吧？你这个念头一起堕地狱啊，自私的念头啊，我字儿一来，我怎么着了，堕地狱。
你首先应该想到啊，老师跟这儿叨逼叨叨逼叨叨逼叨，老师肯定渴啊，所以老师应该喝水啊，我应该喝水。我都是次要的啊，我毕竟在屋里吹着空调，这叨叨叨叨叨给你讲。啊，那你可以去想一想，比如说中国西北地区啊，那个干旱少雨缺水，打机井得打下上千米深，那地方的人没有水啊，然后这个烈日高照是吧，还要下田干活，那些人多可怜啊，多苦啊，你应该一渴啊就抱上几箱矿泉水，坐飞机到西北地区给当地老百姓送水啊，你这样的话你才能成就。你说那这不可能啊，那我渴了我自己这个喝水是吧，这不是我的本性吗？人的本性吗？是有人的本性，那就别成佛了是吧，你就要破我执，破法执，像佛菩萨啊，像佛陀舍身似虎啊，把自己喂老虎，你得有这样的这个可能性，你才能去成佛啊，你才能去成佛。所以成佛啊很难的是吧，很难的。你们各位进寺庙啊，为什么要去拜？你到寺庙里拜佛的目的是什么？是成佛啊！我想摆脱六道轮回，我起码我想这个啊，当个罗汉啊，我想当个这个什么自了，我不在六道中轮回了，哇！我要这个出离，升起出离心，你再去拜。现在好多人到寺庙里拜都是那种功利的目的，那根本就没有用。佛陀已经超出六道之外，他已经都好家伙，正觉等觉无上觉三觉圆满无漏成佛了，他能管你孩子高考吗？啊，他能管你炒股吗？他能管给你找工作吗？啊，这是根本不可能的啊！所以你，咱说点实在的，就是你到庙里拜这个，他实际上对佛是一种侮辱，包括僧人什么给你什么这个什么抽签打卦，他这也是完全不符合这个佛教的教义，不符合这个佛陀的这个教导的啊，这是很正常的。因为他毕竟一有寺庙他就有经营活动啊，这一有经营活动很多东西就肯定就走样了啊，这也很正常是吧。所以这个大乘佛教啊就认为人是可以成佛的啊，所以呢他为什么有八个宗派啊，八个宗派就是各自的这个修行的法门啊。你比如净土宗，他就认为啊，因为人呢这个业障太重啊，你在这个娑婆世界成不了佛，所以怎么办呢？阿弥陀佛他有强大的愿力啊，他有愿力，所以呢你就念这个阿弥陀佛啊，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你就这么念啊念，然后呢这个阿弥陀佛凭自己的愿力啊，接引你到西方极乐世界待业往生去成佛啊，你在这个娑婆世界成不了佛，你到西方极乐世界去成佛啊，到了那儿呢就不退转了啊。所以为什么这个僧人一见面呢，南无阿弥陀佛，全都念这个阿弥陀佛，就是要去这个西方极乐世界。我在娑婆世界成不了了，我去极乐世界啊。极乐世界好不好？肯定非常好啊，他不退转嘛啊，因为那个没有人去了极乐世界之后再回来啊，他是单程车票，没人回来啊，所以呢就说明这个地方肯定特别好啊，特别好。是吧？然后呢，还有的是宗派呢，你比如说像这个最有名的啊，你比如说像这个禅宗啊，我们一般来讲呢，到这个寺庙里啊，经常看到这个寺庙的那个牌子上想啊，敕建什么什么禅寺啊，敕建的意思就是这个你有官府的许可，体制内的这个宗教啊，体制内的寺庙啊，或朝廷允许你建，允许你在这建寺啊，这个就是敕建。敕赐啊，那就更不得了了。皇上建了，赏给你啊。当然你别当真，皇上不会出全款啊，出一条门槛的价格就不错了，他不出全款的啊。但是这也算他建了，比如北京的智化寺，敕赐智化寺啊，大宦官王振的寺庙啊，啊，实际上是都是王振出的钱。但是呢，哎，挂一个敕赐的牌子，就好像是皇上建好了，他给我的啊，这就太不得了了，这等级就更高，禅寺。就表示呢，这是禅宗的寺庙啊，禅宗的寺庙，禅宗啊，就是原来这个中国的佛教当中势力最大的一派啊。所以咱们为什么说这个一般的寺庙，它那个都挂着这个什么什么禅寺的牌子，就表示它是禅宗的寺庙啊，禅宗的寺庙。这个禅宗最早是怎么形成的啊？据说这个佛祖释迦牟尼啊，有一次讲法的时候啊，突然间呢手举鲜花面示众人啊，哎，举着这朵花给大家看，
大家呢都不明所以啊，只有他的大弟子摩诃迦舍微微一笑啊，然后佛陀呢就把这个花呢就收下来了啊，说我有无上法门啊，以心相传，这个呢就付诸摩诃迦舍啊，就是付诸摩诃就是大的意思，哎，付诸大迦舍以后呢，他就是我的这个他就是我，我就是他，我们俩无二无别了啊，他就是我的这个接班人，也就是佛教的这个圣彼得啊，佛教的圣彼得了啊，他就是我的接班人啊，就这么个意思啊，这么个意思啊，所以呢，这还留下一个成语叫做心心相印啊，这个词儿最早呢就指这个迦舍的心契合佛心啊，俩人无二无别，这才叫心心相印啊。那么这个你问我为什么这个佛陀一举花啊，迦舍就微笑，你可千万别问我。我要知道我就是迦舍，我就成佛了，我现在就被塑到庙里去了，是吧？我还给你直播吗？这不可能的啊，不可能的。所以呢，这个迦舍不但成为了这个释迦牟尼佛之后僧团的领袖，也成为了禅宗的初祖啊，因为他是靠心相传嘛，哎，就是这个口传心授啊，你当下顿悟，当下成佛这样的一种修行法门啊，然后传到第28代祖达摩祖师的时候，来到中国啊，来到中国，在这个梁武帝普通7年来到这个中国，来到这个就是广州啊，在广州啊，然后呢，他还带了这个就是释迦牟尼佛成道的那个地方啊，鹿野园的这个叫什么呀？鹿野园的这个就是他来到释迦牟尼佛成道的那个地方的这个。碧波罗树的树叶啊，带来的这个种子啊，带来种在这个广州啊，种在广州啊，像今天的这个光孝寺啊、六榕寺啊，这些个都有这种啊碧波罗树啊，就是那个树叶的，据说也是圣物啊，非常灵验的，现在都能拿去卖了啊。来到这儿啊修行，并且呢一路北上，到了当时南梁的首都建康啊。那么当时南梁在位的呢就是梁武帝啊，这个大家都听说过菩萨皇帝。3次舍身同泰寺啊，自个儿出家了。早上起来，大臣一上朝，皇上呢，出家了，那舍身同泰寺啊，到同泰寺出家了啊。然后呢，大臣赶紧去啊，您得回来啊，您这不能出家呀，知道吧？您得回来，我回来可以，你们给同泰寺捐了1亿回来啊。过没多久又出家了啊，那怎么办啊？您还得回来2亿啊。给2亿，又捐2亿啊！过没多久又出家了啊！你还得回来3亿啊！3次舍身同泰寺，给同泰寺呢挣了6亿。这6亿，你想想，大臣们能从自己兜里往外拿钱吗？只能加重百姓的负担。同泰寺是建起了13层的宝塔，金碧辉煌，而且不止一个同泰寺。南朝484，多少楼台烟雨中。那么多佛寺都是这个菩萨皇帝在位的时候修的啊，修了那么多庙是吧？那么多庙，可是谁出的钱？加重的是谁的负担啊？所以这个发心就不对啊，他就是一门心思想让自己啊成为这个转轮圣王啊，我就是这个跟阿育王一样护持佛法哇，我要在这个青史留名，以后写到佛教史上会浓墨重彩的写我一笔，可你这发心就不对呀！你什么都是我之心极重，是吧？所以这本身这就是一个很扯臊的事儿，是吧？另外呢，可能大家都知道，是吧？说这个僧人不准吃肉，是吧？可是你看南传佛教，就是这个东南亚各国啊，包括藏传佛教，僧人都吃肉啊，都吃肉啊，特别是这个。你看南传佛教就是咱们说那个缅甸、斯里兰卡什么这些国家，他的僧人到早上起来托钵化缘啊，出来去化缘啊，然后老百姓都跪在路边把食物放在他的那个钵里啊，然后他回到寺庙日中一餐啊，一天中午每天就中午吃一顿饭，过午不食啊，一天就吃一顿饭，你想想米饭也好，什么面条、包子啊，这素包子，他肯定是这个。不够啊，是吧？不够啊，他盯不住时候啊，对吧？盯不住时候啊，他肯定得吃肉，他才能盯得住啊，他才能盯得住。而且呢，你化缘的时候啊，人家给你什么，你就得吃什么，随顺众生，你不能挑啊。这我不爱吃，给我换一个啊！我不爱吃羊肉，我吃牛肉，你给我换一个，你不能这样，
是吧？你不能，你得随顺众生，而众生肯定觉得肉跟素比起来，肉是好东西，人供养给你这个，你就得吃，是吧？那你想那个密宗更是一样，西藏啊、蒙古这些地方啊，你不吃肉吃什么呀？顿顿吃青稞呀，那不可能啊，是吧？所以他们都吃肉。据说，等会儿我拿下扇子去，开着空调还是有点热。刚才有那个网友说没有办法打赏，我们等一下会放别的二维码啊，但是我们刚刚测试过，不管用微信还是支付宝扫码都是可以的。反正等一下如果有不能扫码的，然后我们等一下会放别的啊，大家稍微耐心等一下。好，谢谢大家啊，谢谢大家。江山父老能容我，不使人间造孽钱啊，非常感谢啊。这开着空调还是热，这个啊一讲激动啊。所以呢，这个据说呀，这个汉传佛教原来呢它也能吃肉啊，但是呢就是你甭管是这个大乘小乘啊，包括密宗啊，这个佛这个僧人吃肉必须要吃三净肉，包括在家修行的居士啊，初一十五吃素啊，然后平时呢可以吃肉，但是你也要吃三净肉，有的居士就吃常素啊。这个三净肉指的是什么呢？我不亲杀，我不见杀，不因我而杀啊！一句话就是不能吃活的啊！我不亲杀，我没动手杀啊！我不见杀，我没看见，不因我而杀，不是我想吃才杀的，是吧？所以呢，就是不能吃活的啊！你超市里面的冻排骨，是吧？那你随便，你不亲杀，你不见杀，不因你而杀啊！然后那肉馅都已经绞成肉馅了，你买回去包饺子没问题啊！阳澄湖大闸蟹。最好就别吃了啊！不但那个是活的，而且你得活着蒸啊，这就是赤裸裸的杀生啊！所以这就最好别吃，就这意思，就是一句话，死的没问题，冰鲜的啊，这冷冻的这都没问题，现宰的不能吃啊，就这个意思。但是梁武帝呢，他下旨啊，都不许吃，有情众生都不许吃啊，这个植物属于无情众生啊，他没有感触什么这东西，植物可以吃，但是呢，你像这个好多这个高僧啊，他守戒严格到什么程度呢？就是那个正在生长的植物，他也不吃啊，他也不吃，是吧？所以呢，这个有情众生都不准吃啊。因此，等到达摩见到这个梁武帝的时候啊，然后这个梁武帝就非常高兴啊，就问这个达摩啊，说你看，朕干了这么多事儿，建了这么多庙，三次出家啊，然后这个不许僧人吃肉，我有多大的功德呀？啊，结果没想到达摩说：“嗨，你这个就是为了炫耀啊，你这是装逼的。说白了就是没有功德啊，根本没有功德。你看现在号称信佛的好多人，尤其是那些个富人，尤其是那些富婆啊，尤其是那些富婆啊，我不是看不起他们啊，不是，我就是看不起他们啊，那根本就谈不上是信仰，他就是跟那儿装啊，我到那个什么。”啊，青海的什么什么草原接受十轮金刚灌顶啊，然后满身名牌是吧？满身名牌围这个 LV 的大围巾啊，然后这个身体前面还得搁个爱马仕包啊，然后这活佛在那儿讲经，他在地上盘腿一坐，装模作样的这样是吧？得把他那大围巾、那身名牌，得把他这包照下来。您这是去听经去？您这还是干嘛去？是吧？而且咱说句实在的，那活佛跟那儿讲经啊，十轮金刚灌顶，他说的什么语啊？对吧？他说的不是藏语吗？你懂藏语吗？你根本都不懂，你去灌顶，你灌毛线啊？你跟草原上那牦牛、野驴、藏羚羊有什么区别呀？是吧？那佛陀这个大活佛跟那儿讲经的时候，那草原上肯定也有牦牛跟那儿听啊，是吧？还有藏民骑马去的，那马也跟那儿听。你见哪头牛、哪匹马成佛啊？啊，那叫成佛，那牛魔王那吓死人了，那得找孙悟空来，是吧？所以这个都是胡扯，他其实就是炫。跟炫他的包、炫他的表、炫他的情人道理是一样，他根本就不懂宗教，根本就那不叫信仰，那就扯淡，那属于是吧？所以这个达摩就说：“你梁武帝就是扯淡，你就是这个跟那炫呢啊！你看我出家，我修庙，你看我不让僧人吃肉，你看我功德多大，说你这就本身就是扯淡，根本就没有这玩意儿啊，不存在这回事。”梁武帝一听，挂着脸的撂了啊！你既然这么说朕。那得了，你甭跟我那儿待着了，我这儿容不下你啊！达摩就走了啊，走了北上啊，北上准备去河南啊。为什么呢？河南是天下释教祖庭啊，啊，当年这个摄摩腾、竺法护二位高僧以白马陀42章经东来啊，传到这个
这个洛阳在这建白马寺，所以是天下释教的祖庭啊。因此呢，这个达摩祖师啊，就这个北上啊，准备去河南啊。到了长江边一看哪，哦呦，江水茫茫，江天一色，也没有舟楫啊，怎么渡过呢？啊，老百姓都围着啊看啊，等着看这洋河上怎么过江啊。所以这个大家都可能听说过这个故事啊。达摩祖师呢，摘下一片苇叶啊，放在江水中，踩着这片苇叶就过了长江，这留下一个成语叫做一苇渡江。啊，哎，一苇渡江啊，所以就这个说中日两国一带水，一苇可航，就形容这个近啊，近啊。实际上这踩着苇叶过长江，这也不近啊。然后一路北上，就到了今天的河南少室山下密林当中，这个开窟，开了个洞窟。达摩祖师呢，面壁参禅啊，面壁十年。影像都映在这个石壁上啊，所以这就是面壁洞嘛，达摩洞面壁石。后来呢，北宋的时候在这儿建出祖庵啊，就是来这个就是纪念达摩啊，所以同时也在这儿修行。再往后发展，就形成了今天的少林寺啊，中国释教、中国禅宗的祖庭啊，就是少林寺，少室山下密林当中啊，在这儿建的这么一个庙啊。那会儿呢，我们去敦煌游学的时候啊，请敦煌的一个这个教研员马老啊给我们上课啊。马老真是这个老前辈啊，在敦煌扎根一辈子啊，扎根一辈子。然后呢，这个他就是给我们讲课啊，讲了一个半小时，根本就不坐下，也没喝一口水啊，就站着抽了根烟啊，然后给我们讲啊这个敦煌这个名字是怎么来的啊？说你到这个任何一个地方去啊，你都得先了解啊，这个地方呢，它为什么叫这个名字啊？比如敦，大爷、皇、圣爷啊。他说这是咱们汉人的解释。他说实际上呢，敦煌呢应该是肉之鱼啊，然后他给我们解释这肉之鱼怎么回事啊。真的我就记不住了，这肉之鱼怎么回事，讲得特别好。然后马老还特风趣幽默啊，他说你看我上少林寺啊去参观去，然后我就问那个少林寺的小沙弥啊。哎，说你们这个地方这个为什么叫少林寺啊？然后那小沙弥瞪我一眼，酒叫少林寺咋的，是吧？哎，你们别这态度，什么叫酒叫少林寺咋的，说我又不是跟你打架，是吧？说我就想这个了解一下这地方为什么叫少林寺，我问你了你不知道，我要告诉你，是吧？这地方少室山下密林当中，达摩祖师开洞啊，然后呢，以后有了出祖庵，有了少林寺，是这么来的。下次游客要再问你，你得给人游客讲。咦，恁听谁说的，是吧？小沙弥，这个老少过来，咦，恁听谁说的，是吧？然后这个马老说别的，你这什么叫我听谁说的呀，是吧？我听老祖宗说的呀，咦，恁见过老祖宗啊？然后这个马老一看，这就把天聊死了啊，没法聊了吧？就问这个小沙弥，那你平时在这个寺庙里边，你们主要干什么呀？啊，说这个我们主要搞经济建设啊，那就很好理解啊。现在人一般都管它叫少林寺经济发展有限公司啊，董事长兼 CEO 兼党委书记啊，谁，咱就不点他名了啊，反正就这么一回事啊，就这么一回事啊。因此呢，这个达摩祖师就在这儿，他就开窟啊，修行啊，然后很多人就想拜他为师啊，很多人想拜他为师。你想拜他为师啊，他根本就不收啊，根本就不收啊。佛家收徒弟啊，就特别强调这个因缘具足啊，你得有因缘，因为的因啊，这个缘分的缘，不是那个结婚那个姻缘，不带女字边啊，你得有因缘才能这个。这个因缘具足，他才是师徒啊，才是师徒。你像当年这个唐三藏怎么收徒弟啊？这个皇上帮他介绍啊，这个就是您那意思，您赶紧这个收徒弟啊！您要不收徒弟呢，说句实在的，这些个佛经翻译不完的话，600多部佛经啊，靠您一个人的力量怎么翻译啊？您得收徒弟，把这衣钵传给他呀啊！但是呢，唐三藏都看不中。啊，最后唐三藏漫步长安街头，路过当时这个最大的娱乐场所，相当于我们过去北京的天上人间。路过这儿，哇，里边出来一公子啊，刚爽完，正系腰带，可爽啊，真爽，正系腰带。唐三藏跟他一走对脸，我就收他为徒弟啊。一打听，这位尉迟恭的后人啊，这开国元勋啊，这个门神爷尉迟恭的后人，
皇上下旨你出家。这哥们就急了，是吧？你没瞅我刚从哪儿出来啊，是吧？我刚从天上人间出来，正缠裤腰带，正缠腰带呢，我能出家吗？圣命难违，必须出家啊！不出家就是抗旨，所以这哥们没辙了，只好出家。但是他出家的时候带着一车酒、一车肉、一车美女进了大慈恩寺，人送外号三车和尚，这就是后来的一代高僧慧基大师，徒弟不是师弟圆策大师，师徒三代啊，玄奘、慧基、圆策，这些佛经才算翻译完啊，才算翻译完。所以你想唐三藏为什么一眼就能看出来他就是我的徒弟，我就收他啊，一个阔公子，为什么呢？咱俩前一世都是菩萨啊，当年佛祖说法的时候咱俩都在场听，我认得你啊，我二排五号，你三排七号，咱俩都认得啊，都认得啊。你呢现在是这个来到人间，先游戏人间，你就等着我，我一点醒你，你就跟我一块弘法利生去了，就干这个啊。所以他肯定是有因缘，因此得这么收徒弟才行呢，是吧？所以这个那么多人来想来拜达摩，达摩都不收，只有一位叫慧可的僧人啊，就恨不得长在达摩的门口啊。你下大雨我也不动，浇成落汤鸡也不动，下大雪这雪埋到脖子了我也不动啊，刮大风啊，人的把这个人都能飘起来，然后我就不动，我千斤坠我就站着不动。达摩祖师就说：“嗨，说你啊回去吧啊，等天上下红雪的时候你再来啊。”那么这慧可就要琢磨了，天上它怎么有可能下红雪呢？啊，所以等有一天天降大雪，慧可祖师都豁然开悟，抽出戒刀自断左臂啊，然后用手捧着断臂，这血滴滴答答答答。逼得到这个地上就来见达摩。达摩一看说：“行了，我收下你了啊。那你，我完了之后，你就是禅宗的二祖啊。你这就是佛菩萨舍身饲虎，断舍离，舍身饲虎，是吧？所以把这个从印度带来的木棉袈裟啊，其实就棉布啊，因为中国那个时候没有这个棉布嘛，没有棉布啊，中国都是穿麻啊，到明朝都才穿棉，所以这木棉袈裟非常珍贵啊，就交给了慧可。慧可呢就成了这个二祖啊，二祖禅宗的二祖，三祖这个僧璨，四祖道信，五祖弘忍啊。传到这个五祖弘忍的时候，这差不多就到了初唐了啊。弘忍呢年事已高啊，觉得自己呢要这个圆寂了啊，所以呢也要往下传衣钵啊，也要往下传衣钵。那往下传衣钵怎么传啊？那他这就有一个这个办法啊。弘忍就说呢：“我的这个弟子们，你们啊，就上这个墙上去写这个偈子啊。偈子呢，就是佛教的一种歌谣，像诗又不是诗啊。它不强调押韵啊。你比如说这个，什么啊，法门无上誓愿学，众生无边誓愿度，就类似于这种东西啊，就你去给我写个这个偈子啊，写墙上，我看谁写的究竟，我就把我的衣钵传给谁啊。然后呢，这个弘忍祖师说完，这些个僧人们呢就公推大弟子上座神秀去写这个偈子啊，因为大家一致认为肯定这个老师会把衣钵传给上座神秀，传给大弟子，不会传给别人，是吧？所以呢咱们啊也就别写了啊，这个绝逼是要传给神哥啊，咱们写完了之后再招神哥不待见啊，神哥再不喜欢咱们啊，说算了啊，说咱们就别写了啊，让神哥去写去吧啊。然后这个神秀呢果然啊也就这个那也就就不客气了啊，就在这个墙上啊就写了这么这个一首偈子啊，身是菩提树，心如明镜台，时时勤佛事，勿教惹尘埃啊。我是菩提树，我是明镜台啊，我还这个得时时刻的擦，注重自己的修行，我要一尘不染啊，这样呢我才能成佛啊。还写了这么一个偈子啊，然后大家一直觉得，哎呦好啊，神哥这觉悟就是高啊，人家是菩提树。人家是明镜台啊，然后人家还这个还一尘不染啊，这家伙把自己写都不是人了啊，是菩提树，是明镜台啊，还一尘不染，这神哥这写太好了，老师来看看吧啊。然后弘忍就出来看，看完之后说了一句话：“美则美矣，了则未了啊。”写的吧也还成啊，算是个主意，搜吧今儿了啊，行了，先搁墙上吧啊，
万一要谁写的更好了，老师就回房了啊。然后大家伙就懵了，哇塞，神哥都写的这样了，老师还不满意啊，是吧？这写的多好啊，人家是菩提树，人家是明镜台，大家这一个这跟这议论纷纷，吵吵嚷嚷啊，议论之声就传到了厨房。当时有一个小沙弥叫慧能啊，正在这个厨房啊冲米，把那个米的那个壳得冲掉了啊，吃这个精米，正在冲米。广东人啊，不认得字儿啊，这个当年这个投奔红忍的时候，红忍都不愿意收他啊，这么一个人啊，然后呢，让他在这个厨房冲米啊，冲米。他听那个外边议论啊，就出去看啊，说这怎么了？这什么呀？是这么议论的啊？然后大家有人就告诉他了啊，这个神哥写了首偈子，师傅不太满意，哎，劳您驾，您给我念念啊，大家一念啊，然后这个嗨，慧能说这我也能写。我也能写，然后旁边的人就晕了。你也能写，你连字儿都不认得，你会写吧？啊，字虽不识，书能读，经能解啊。这偈子没什么新鲜的，我也能写。然后就有一个文士，对吧？在观赏当中的一个文士啊，他不是出家人，那你行了，来，您说，我给您写啊。慧能张嘴就来：菩提本无树，明镜亦非台，本来无一物，何处惹尘埃？那个人写完之后倒头便拜：您就是佛，对吧？是。菩提本无树，明镜亦非台，本来无一物，何处惹尘埃？这就是这个心经里说的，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这不就跟心经讲的这东西一样，色你眼睛看到的一切，空这就没什么可解释的，哎，你万事万物都是个空。所以为什么这个佛教的这个就是寺庙的这个山门呢，叫做三解脱门啊，一般这个山门三个门洞啊，三个门洞，有的呢是一个洞俩窗户，反正都是三间啊，三间叫做三解脱门，空门无相门无愿门啊，空门无相门无愿门，三解脱门实际上也就是佛经里说的三法印啊。佛经浩如烟海，没有人呢能把这个说我全读过啊，整个大藏经一切经我全读过，好多人都是买回去都是供着的啊，不是供着的，是吧？所以浩如烟海的佛经，你要想这个明白，其实它的中心思想就是三句话：认三法印为佛弟子啊，这个诸行无常，诸法无我，涅槃寂静，就是这三法印啊。诸行无常，那就是你要意识到无常变化，它才是正确的，是吧？连佛法都会灭绝啊！正法一千年，相法一千年，末法一万年，一万二千年之后，释迦牟尼佛入灭后一万二千年，可能就没有佛法了啊！佛法就会在别的星系、别的宇宙、别的空间再兴，是吧？它就没了啊！就还有9500年，什么都会没有。你追逐什么永恒啊？啊，你追逐什么不变呢？这是不可能的啊！这是不可能的，是吧？你包括你一心想成佛，它也属于一种执着，你就不起心动念才对啊！哎，不起心动念才对，是吧？你一心想成佛也是一种执着啊！所以你这个你想成佛啊，你这个你要意识到什么都是不变，所以你就很多东西啊，你就意识到了啊，什么都是变的，什么都是无常的，你就会没有很多的烦恼啊！你比如说。咱们好多女性啊，你非得整容啊，你非得整容，你整完了之后有啥用？你该多大岁数，你就是多大岁数的人。你整的再年轻，你实际年龄也不是那个岁数啊。你看那个，就是老黄瓜刷绿漆呀、啊，就是装嫩啊。你看现在那个韩国那个总统那媳妇儿是吧，跟我一边大，51了啊，还整的像28少女。但是呢，你别看她脖子永远围围巾，为什么？那上面那皮肤松弛，是吧？然后这个手你能看得出来，上面都有老年斑了，是吧？然后这个一张假脸都不敢乐，那都咱们好多女演员不也整成那样吗？一张假脸根本就不敢乐，啊，一乐就那么好五官就移位了，是吧？还有的那女孩也是胸小，非要给自个儿整大了，那管啥用，是吧？该多的那整大了有啥用，是吧？拿那个据说拿那个什么紫外线的灯一照。它发亮啊，所以叫假乃亮，是吧？你这个东西就没有必要啊，根本就没有必要，是吧？你整这玩意儿干什么啊？它终将朽灭，到你死的那天，这些东西跟你一块儿死啊，没有什么除了对身体有伤害，
是吧？所以，哎，诸行无常，诸法无我，要去我执，要去法执，你才能做到涅槃寂静啊！因此，为什么三解脱门告诉你一切是空啊？不着外相，不生起愿望啊，就不要起心动念，你才能成佛啊！就这么个意思啊，就这么意思。所以，慧能写这个菩提本无树，没有菩提树，没有明镜台，本来什么都没有，何处去惹尘埃？这一下都悟到了本质嘛！啊，大家也都明白。哎呦！这淘米的真比神哥写的好啊，所以大家也就跟这儿议论，议论之声就又传到了这个祖师爷弘忍的房中啊。弘忍又听见了啊，不好意思，我再倒杯水去啊。啊，我们等一下会有那个提问环节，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先想一下，然后可以等一下留言在下方，我们会选择一些让袁老师进行回答。好啊，咳咳，天一热容易上痰啊。弘忍呢就又听见了，弘忍一看，哎啊，就出来看啊，这怎么回事啊？议论什么呢？啊，一看，哎，墙上多了一首偈子，就问这谁写的啊？然后旁边就说，就是这淘米的那慧能啊，冲米的那慧能写的啊。弘忍就急了，慧能，我过来。慧能过来之后，弘忍把鞋一脱，咔咔咔，就把墙上那个慧能写的那个擦了，啊，然后照慧能脑袋，梆梆梆就敲了三下，瞎写，回去吧啊！夜半三更，这个慧能就来到了弘忍的房间啊。后来这一招呢，就被孙悟空学会了啊，肯定是孙悟空学的慧能嘛，是吧？因为那个孙悟空是明朝时候的编出来的啊。然后这个。慧能就来了啊，就问这弘忍啊，老师说您叫我啊，您什么事儿啊？然后这个弘忍就说啊，这是达摩祖师带来的木棉袈裟啊，你呀，啊，最究竟，这木棉袈裟呢我就给你了，可是有一劫啊，你现在就是个小沙弥啊，你也没有什么人望，也没有职称，更没有势力啊，你要留在这儿继任六祖的话，恐怕会这个遇害啊。你说这个佛教寺庙里，哎，有人的地方，有生产经营的地方啊，有这个势力之争的地方，这种事儿都难免啊。所以这个欧洲的一个这个哲学家是还是这个传教士说这么一句话，就是所有的基督教都是反基督的啊。基督教你造这么富丽堂皇的大教堂吗？教你做这个金碧辉煌的这个雕像吗？教你卖赎罪券吗？啊，教你干这个吗？身穿那么昂贵的法袍，带着纯金的十字架，基督教你这个了吗？同样，所有的佛教也都是反佛的。佛陀教过你造这么金碧辉煌的寺庙那样的塔啊，然后拿什么七宝，什么金银珊瑚啊，什么玛瑙宝石砗磲，去塑佛像，金正日也没这么干，对吧？所以这不可能的啊，这都是后来的人瞎编出来的，什么佛家七宝，什么这些东西，是吧？你这泥塑的跟这金子塑的一样，是吧？一样。所以你这么一来的话，那说这个你啊，最好就走啊，离开这个此地，带着木棉袈裟走啊。你回哪儿呢？就最好呢回你的这个广东那边的老家啊，因为那边呢，咱说句实在话，就一直到明朝都不怎么发达嘛啊，它还是除了广州之外，整个广东的蛮荒烟瘴啊。你想那个当年那个韩愈建宁佛骨，不就被贬到广东吗？就是潮汕地区，是吧？一封诏奏九成天，西贬朝阳路八千，本为圣朝除弊事，肯将衰朽惜残年啊！云横秦岭家何在？雪拥蓝关马不前，知汝远来应有意，好收五谷张江边，对吧？就跟韩湘子说，知汝远来应有意，好收五谷张江边。流放到这儿就死了，蛮荒烟瘴啊！那是韩愈的那个年代，比这个慧能还晚呢。广东都那样啊，蛮荒烟瘴啊，这个，所以这个干脆啊，这个你回那儿啊，那儿呢就比较安全啊。五年之后，这个就慧能这一走啊，就五年躲了五年。这五年当中啊，弘忍已然圆寂，神秀自封六祖啊，而且呢得到了武则天的背书，朝廷承认了他，给他背书啊，封他为国师啊，什么之类一大堆的荣誉称号啊，他呢就。实际上他这个呢就是形成了这个禅宗的北派啊，禅宗的北派，神秀呢就成为禅宗的北派的这个祖师啊。那么有了皇上的背书，自己有了势力，
所以呢这个慧能呢他也就不放在心上啊，你拿走那木棉袈裟就拿走吧啊，你这几年也杳无音讯，不定在哪儿都挂了呢，也就是说呢这个神秀也不以慧能为对手了。在这样的情况之下，这个慧能觉得我得这个出面了啊，我得出面了啊，这个出面是出面啊，这个问题是呢就是说你比如我叫慧能是吧，然后呢这个我手里有木棉袈裟啊，我是弘忍祖师指定的接班人，这些事儿在天下僧团都有人知道啊，都有耳闻，可是呢没人认识我啊，也没有人见过这木棉袈裟，所以我不能逮谁问谁啊，在大街上随便找这人我就问人家，哎，我慧能认识吗啊，人说我不认识，哎，这木棉袈裟你见过吗，我没见过，那怎么办啊，你不能逮谁去问谁去，逮谁去招谁，所以呢你必须得找个能露一手的这么一个机会啊。因此呢慧能呢哎就借助这个法性寺的这个大法会，就是今天广州的光孝寺啊，也就是今天这个华南最大的这个十方丛林那啊，在举行这个大法会啊，然后慧能就去了啊，这个头发老长，他躲了五年嘛啊，然后这个衣衫褴褛的啊，带着这个木棉袈裟就去了啊，去，但是他也是出家人大腕的啊，就到这寺门口，一到这寺门口啊，就看见两位僧人啊在进行激烈的争论啊，因为这个在寺庙上面，寺庙的挂着那个旗幡啊，就是那个旗杆上挂着幡。啊，风一吹，那帆呼啦呼啦呼啦在动啊，然后两个人呢就在那儿这个争论啊，就问啊，说你说这是这个旗在动啊，还是风在动啊？一个人说，我认为啊是旗在动啊，另一个人说不对，我觉得呢是风在动啊，旗动，风动，旗动，风动，崔廷阁啊，慧能过去了，停啊，别崔廷阁了啊，不是旗动，不是风动，是你们的心在动。啊，你认为这个旗哈哈哈那叫动是吧，那它就是动，你认为它是静它就是静啊，这个动静是你来命名的啊，所以为什么北京大觉寺啊这个三圣殿前面挂着一个乾隆爷的这个手书，御笔手书，一个大匾，动静等观啊，动和静一回事啊，一回事啊，就是动静等观啊，哎，等量齐观是吧，哎，这俩人一听，我靠哇，这人可以啊，这个道行可以啊，一句话就把我们俩点醒了，就赶紧问啊，请问您法号怎么称呼？我慧能啊，然后啪小包袱一打，木棉袈裟见过吗？哎呦，这俩就惊了啊，您就是这个，那您稍等啊，您稍等，我们赶紧这个进去通知我们的主持啊，就告诉自己的这个光孝寺的主持印空和尚啊，说这慧能来了。印空一听是吧，赶紧停止这个法会，出去迎接慧能啊，来慧能快来啊，来到这个寺中啊，剃头啊，给你这个晋升职称，咔咔咔就剃头啊，他剃头的那个塔，埋他那个落发的那个塔，今天还在光孝寺啊，剃完了之后，您现在是比丘了啊，比丘养几天您就是和尚啊，然后您晋升为大和尚，晋升为老和尚，别人用了一辈子干成的事儿，慧能在极短的时间内就干成了。啊，然后慧能呢就回到粤北自己的老家，创立了南华寺啊，就被称为这个禅宗南派的祖庭啊。然后慧能圆寂之后肉身不腐，一千多年到现在还在啊，这个肉身还在啊，肉身不腐。等到慧能圆寂之后啊，他的这个弟子们继承了他的衣钵，然后往下传承。禅宗就没有七祖了，为什么呢？因为他的弟子们啊，把这个慧能的这个法脉开枝散叶，形成了五家七派啊，什么这个马祖道一呀，啊，这个什么这个百丈怀海呀，啊，清源行思啊，就这些个那个禅宗的高僧们不断的在开枝散叶，就禅宗就形成了。临济宗啊，这个曹洞宗、云门宗、法眼宗、归养宗这五家，其中临最大的临济宗又分了黄龙、杨岐二派，所以叫做五家七派啊。那你以后你再说这个禅宗的这个什么头，你就说不了了啊。这个祖师，你得说临济宗的长老是谁啊？云门宗、法眼宗啊，当然有的已经失传了啊。你像韩国
这个佛教势力这禅宗势力比较大的就是曹洞宗啊，这个中国呢就是临济宗，临济宗的祖庭就在河北正定的临济寺啊，所以呢这个临着这个济水嘛啊，所以这一派呢才叫这个临济宗啊，临济宗啊，这个呢也就是中国佛教势力最大的一派，就是这个禅宗啊的这个发展的情况啊。巴顿来跟大家见个面来啊。啊，待会儿啊，啊行，待会儿啊，巴顿出来了，待会儿啊。另外呢，就是说还有一派呢，就是密宗啊，密宗啊。一提起这个密宗呢，就是大家觉得呢，那就是西藏啊，就是藏密啊，藏密。其实日本也有啊，日本也有密宗，就是东密啊，东密啊。这个密宗呢，你看它的塑像就很有特色啊，就基本上呢，汉传佛教的造像啊，只有慈悲像和寂静像，那但是密宗造像呢，有很多的愤怒像啊，青面獠牙、多头多手啊，这种愤怒像，哎，日本也有啊，日本的密宗像他那五大明王啊，这个什么金刚药叉明王、大威德明王、军图利明王、降三世明王、这个不动明王、不动尊明王，那五大明王基本上全是愤怒像啊，他实际上就是这个。五方佛、大如来啊、不空成就佛呀、宝生佛、阿处佛、阿弥陀佛，他们的愤怒像的化身啊，化身。那为什么这个，就是这个密宗是怎么形成的？五六世纪的时候在印度形成啊，就是他这个强调的呢是口耳相传啊，就是这个你的上师带着你修行啊，他给你讲啊，然后那个你去听。照着他的法门去修行啊，这一派呢叫做密宗，所以密宗最注重师徒的传承啊。据说是释迦牟尼佛献十轮金刚像给香巴拉国王讲法啊，然后呢这个法门呢就传了下来啊，被称为密宗。香巴拉国王告诉自己的徒弟，再告诉自己的徒弟，一支一支一支这么传下去啊，叫做这个密宗啊。所以当然这个。比如说攻击密宗的人，他会就觉得这很扯啊！这个释迦牟尼佛给香巴拉国王讲法，这具体在哪儿讲的啊？香巴拉国在哪儿？香巴拉国王姓甚名谁啊？然后他给他讲法，又没有第三者在场，这谁能证明啊？这个所以这个，但是呢，他从这个教义上说是最符合这个，就是佛教最初的教义，就是寄身成佛。密宗强调的就是寄身成佛。肉身成佛啊，所以释迦牟尼佛不就是肉身成佛吗？啊，因此呢，这个密宗啊，在这个印度五六世纪开始出现啊，然后呢，逐渐的开始向外弘传，就传到了藏地和汉地啊。比如说像那个不空大师，就是密宗的大师，把他带到中土啊，传给了一行大师，就是咱们在初中这个教科书上学的那个测子午线啊，测这个子午线的那个一行啊，一行和尚，他就密宗的高僧。一行呢传给慧果大师，青龙寺的慧果大师啊。然后呢，这个慧果大师呢传给了日本来的空海上人啊，就是空海大师。这样的话，密宗呢就带到了日本，反而在中土密宗就失传了啊，就是唐密啊，在中土呢就这个。失传了啊，因为他的很多修行的这个方法呀，跟中土的这个理念啊，特别跟中土的这个伦理道德啊，有些不合啊。你比如他分事部、行部、瑜伽部、无上瑜伽部，这无上瑜伽部，中土就不承认啊，就没把它翻译过来啊，就没有这个法门啊。所以这样的话呢，他就传到了这个日本啊，就空海上人把他带过去了。空海上人呢，同时还是日本假名。的创立者，他跟这个菊士义两个人创立的这个平假名和片假名，所以空海上人呢，在日本的这个江湖地位极高，相当于咱们中国的，还中国还真没这么人啊，就是孔子加唐三藏就这么一个地位啊，地位极高啊，所以在这个日本呢，他被称为弘法大师、金刚变照大师啊，他的遗体呢。葬在今天这个日本高野山啊的御殿里边啊，就是他圆寂之后80年住持呢打开这个御殿，一看栩栩如生，御殿又合上了，到现在1000多年啊，他还在里边啊，然后呢每天还要给他送2顿饭。我有一次早上起来在高野山去看那个高野山上50万座坟墓嘛，好多都是战国时代那些名将，满山都是熟人，我去看啊，正好那个几个僧人就抬着那个御饭啊从我边上健步如飞的就过去了。是吧？所以就是早，
一天两顿啊，都得给他送饭啊。那么这个日本人他在这个日本有一种特别这个普遍的修行方法啊，就是这个沿着弘法大师当年传法的道路去行脚啊，行脚都是每个人穿一个这个就骆驼祥子穿的那种背心儿，因为那个洋车也是从日本传来的，所以那种背心儿也是从日本传来的，就拉车的人穿的那种坎肩儿，后边写了两行字，金刚遍照同行二人啊，怎么同行二人，除了你剩下的那就是弘法大师，他在跟着你，金刚遍照大师，包括日本前首相菅直人这个退休之后都去这个传法，就是弘法啊，沿着弘法大师的路去弘法啊，所以这是个密宗啊，他在中土失传了，但是在日本开枝散叶，叫做真言宗啊，是今天日本这个势力比较大啊，他的这个祖庭在高野山啊，在高野山啊，就是真言宗啊，真言宗啊，然后呢，这个在西藏啊，这个密宗呢，他传到西藏呢，大概是传说是松赞干布，但实际上那会儿呢，这个吐蕃人并不信仰佛教啊，甭管是这个文成公主啊，还是那个尼婆罗的那个公主赤尊公主啊，他们这个带去的佛教只是他们本人信啊，文这个松赞干布呢，即便是他对这玩意儿感兴趣或者信，他可能也并不是这个就是在吐蕃推广这个教啊，所以后来呢松赞干布呢被看作是观世音菩萨的化身啊，然后这个赤尊公主和这个文成公主呢分别就是白度母绿度母啊，然后建的大昭寺小昭寺，这个呢基本上都是传说啊，真正到这个吐蕃人信仰这个佛教的时候啊，得再过将近100年啊，才有这个吐蕃人出家为僧啊。为什么会有这个吐蕃人出家为僧？就是说或者说呢，为什么这个吐蕃会这个信仰佛教啊？一个重要原因就是吐蕃原来信仰的宗教啊是本教啊，本教呢就有点类似于这个原始的这种巫术啊，原始的这种巫术啊，这个巫的这种医巫的这个巫的这种信仰啊。这种宗教信仰呢，他就信仰这个万物有灵啊，这个天神地址到处都是神啊，有点跟日本的那个神道教似的啊，天神地址800万啊，到处都是神，哪儿都是神啊。所以你像那个日本人宣传那个天神地址800万的时候特别有意思，他们国家有800万神，多少人呢？300万啊，哎，所以一个人可以私人定制2.5神去保护啊，去保佑他们啊，去保佑他们，这就非常有意思了啊。那这种信仰呢，因为他信仰万物有灵，他信仰这个各种各样的神啊，能跟神沟通的就是巫师啊，就是巫师能够通神。那这样一来的话呢，这个巫师的势力就非常大了啊，他等于代神立言。所以啊，对吐蕃的王室啊，就是对这个吐蕃的赞普就构成了威胁啊。那这个赞普呢，就想这个打击巫师的势力。那你想打击巫师的势力，怎么打击呢？啊，你像那个成吉思汗刚当上大汗没多久啊，就在一次这个宴会上啊，举行这个摔跤比赛，他就暗示自己的弟弟别勒古台摔死了通天巫阔阔出啊，阔阔出的爸爸蒙力克，那是成吉思汗家的股肱老臣，一直对这个成吉思汗家不离不弃。成吉思汗最困难的时候，蒙力克也保着他。就这样的老臣的儿子，因为是通天巫，他代表长生天腾格里宣布铁木真是成吉思汗，啊，然后铁木真就觉得这对我的威胁太大了，万一哪天你宣布别人是怎么办？所以暗示别了古台，把他摔死了，啊，铁木真能这么干，因为他是统一草原之主，一代雄主，他是第一个。啊，但是这个吐蕃的赞普不能这么干啊！咱们这个吐蕃信奉这个本教啊，然后崇敬巫师已久，你上来把巫师全干死，那个列祖列宗也不答应啊！所以怎么办？唯有一种办法，就啊，比你的神还厉害的神，这样的话把你的神打败，你的神都败了，你就一毛钱不值了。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呢，这个印度的高僧寂护法师，特别是莲花生大师，号称第二佛陀的莲花生大师，相继来到西藏传法啊，显定神通，
就把本教的这些个神呐、啊，就全都压服了啊，或者也收服了，而且呢，做出一番妥协。喝口水啊。而且呢，做出了一番妥协，就是承认你本教的这些神奇也是佛教的护法神啊。同时呢，我也承认你的这些个神山圣湖啊，那不错呀，冈仁波齐也是佛教的神山，是佛菩萨显圣修行的地方。这样一来的话呢，在这个西藏呢，渐渐的就佛本合一，但实际上是本教的势力呢受到了这个压制啊，佛教的势力非常大。到后来，有这个七位吐蕃贵族出家，建立桑耶寺啊，这个开始有吐蕃人出家。再到后来啊，这个佛教的势力就越来越大啊。吐蕃的赞普啊，这个赤祖德赞，在听这个高僧讲法的时候，他把自己的发辫啊，吐蕃人都是留辫子的啊，很长的发辫啊，然后呢，跟那个椅子的扶手拴在一起，自己跪在地上，让高僧踩着他的身体过去，迈过他的头，扶着他的发辫走到椅子上，转过身来就坐，然后他一跪在底下听。你想赞普都这样，那大臣得咋样？那百姓他得咋样啊？所以吐蕃规定七户养一僧啊，必须七户老百姓要养一位僧人，僧人不生产不劳动，不服役不纳税，就靠这老百姓养着。要知道在古代生产力水平极其低下的情况之下啊，养活这么一大帮这个不生产不劳动全脱产的僧人，这个负担非常大啊。所以咱们大家知道中国历史上佛教有所谓的三武一宗之祸啊，就是这个北魏太武帝、北周武帝啊、唐武宗、后周世宗，这三武一宗灭佛的原因是什么？不是说觉得他这个反封建、反迷信，觉得他迷信，不是这个意思，就是因为出家人太多了，跟官府争劳动力、争人口啊。所以咱们那个上学的时候啊，教科书上讲那个神灭论啊，范缜写神灭论啊，闪耀的这唯物主义，那其实都胡扯。范缜写神灭论的目的是什么？反佛的目的是什么？佛法昌盛的话，人人弃其亲爱，家家绝其四绪，利空于官府，兵错于行间。一句话，没韭菜了啊，没韭菜割了，对吧？国家没有韭菜割了，都不结婚，没孩子，也没人当公务员了，也没人当兵了，也没人给国家交税了，是因为这个啊。所以你现在吐蕃让七户养一僧，这么多这个僧人是吧？不劳动啊，这个老百姓白白养着，大量的财税用来供养僧人，用来建寺庙，用来做佛事，而且僧人的地位太高了，僧相啊，僧相就是僧人的头了啊，相当于法王，地位在吐蕃的大论之上，大论就是宰相啊，他上朝的时候他要走在大论前面，红衣的僧相要走在大论前面。所以一般的世俗贵族们啊，包括老百姓们，特别是那些被压制的本教巫师们，都对这个佛教非常不满啊。说白了还是权力之争。所以吐蕃的末代这个赞普郎达玛啊，郎达玛是佛教徒给他起的这个称呼，意思呢就是这个什么，就是牛魔王啊，就开始灭佛啊，那他灭佛，他依靠谁呢？他只能还是依靠本教，对吧？风水轮流转啊，又转回到这个本教这儿来了。那本教太开心了，我天哪，一百多年了嘛，我们被压制了一百多年，终于拨乱反正了啊！这个赞普终于想起来，我们是伟大的啊，所以马上啊，大规模的就开始了灭佛活动啊。这个佛教的造像、经书啊，被浇上大粪，被扔进拉萨河，然后这个寺庙被捣毁，强迫这个僧人还俗，甚至强迫僧人和尼姑在这寺庙里交媾，就干这种事儿。与此同时，唐武宗也在灭佛，会昌法案也在灭佛。但是呢，中国那个三武一宗都是一代就完了，这个皇帝灭佛，到下一代皇帝一接班，这灭佛的措施就取消，佛法就再兴。而且尤其是佛法在中国从这个东汉传过来吧，已经一千多年了，好，这个大几百年，一千多年很难被灭掉。但是
朗达玛的灭佛太彻底了，最起码在拉萨300年间见不到红衣的僧人啊，也没有佛事活动，什么都没有啊，这灭佛灭的那叫一个彻底啊！你这么一来，得就出了一个问题啊，那僧人干吗？啊，那僧人当然不干了啊。这个咱一般来讲啊，僧人这个不杀生啊，所以僧人呢，你像一般来说呢，他面对这个灭佛行为，他最大的抗议就是自伤啊，伤害自己啊，尤其是自焚啊，伤害自己。但是呢，这个密宗的高僧不这么想啊，你朗达玛是佛敌啊，所以呢，我要必须得除魔啊，这样呢才能这个阐扬佛教。所以这个啊，密宗的这个高僧拉隆贝满多吉啊，就决定暗杀这个朗达玛啊。那你想这个？暗杀赞普，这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对吧？贝曼多吉呢非常聪明啊，他呀用这个手弩来杀这个赞普，手弩就跟手枪上这种弩箭啊，这个很小，那东西只能用来暗杀啊，只能用来暗杀啊。后来打仗的时候呢，就这个两匹战马一错头，嘣，拿着手弩射死对方，只能干这个啊。所以呢，要用这个东西去暗杀，必须得贴近赞普才行啊。这个贝曼多吉呢，他穿了一件外边是黑的黑面，里边是白里的这么一个袍子啊，然后呢骑了一匹白马，把它染黑啊，染黑，然后呢就来到了拉萨啊，利用这个赞普在大昭寺观碑的机会，贴近赞普，啪一剑，手弩啪一剑，正中要害，赞普当倒地下了，是吧？那当时可能一般人还没注意，是吧？赞普怎么突然倒下了啊？就跟林肯帮一枪被暗杀了，一般人一开始也没注意，跟总统什么瘫下的，哎呦，一会儿开始流血了，这才注意啊。等到大家注意到赞普倒地的时候，这贝满多吉早把袍子换回了，他就变成这个白袍了，外边他反过来穿的变成白袍了，是吧？那个时候也没有人脸识别系统，谁也不知道刚才谁靠近了赞普，给了赞普一下大乱的机会，贝满多吉骑着马就逃出去了啊！马一过拉萨河，黑马被洗白啊，自己白衣白马，你发 A 级通缉令也逮不着我了。从此呢，浪迹天涯，不知所踪。所以这么一来的话，这个朗达玛一被暗杀，出事了啊！他是吐蕃的末代赞普啊。想当年呢，这个吐蕃是唐朝的一生之敌。中国古代历代王朝主要的威胁来自于北方，只有唐朝不是。北方突厥啊，被唐朝打了大败啊，甭管是东突厥、西突厥、后突厥，都被唐朝灭了。回纥跟唐朝的关系非常好，契丹、西渤海始终被唐朝压制，而唐朝的一生之敌就是西边的吐蕃啊。所以这个唐朝人曾经讲过，自古西戎未有如斯之盛，从来没见过这么强大的。这个西戎帝国极盛的时候，1000万平方公里，600万人口，是吧？一直这个跟唐朝的边境线一直划到凤翔，陕西的凤翔啊，河西走廊全部沦陷，敦煌被吐蕃统治了80年，多少代人都是说藏语的，是吧？这么强大的帝国分崩离析，因为这个朗达玛的两个儿子啊，这个分别呢就是大飞小飞生的两个儿子，大飞小飞各自有哥哥，哥哥都是这个国舅爷，都握有重兵啊，什么讨击使啊、节度使啊，都担任这样的官职啊，论孔热、上弼弼，这些人厮杀啊，各自要扶持自己的外甥，所以盛极一时的吐蕃帝国分崩离析，雪域高原就陷入了混乱，直到后来五世达赖喇嘛建立起葛丹颇章王朝，这个雪域高原才重新统一，那都清朝的事儿了。唐末分裂，唐后期分裂，直到清初啊才再次统一。然后吐蕃王室的直系啊，就逃到今天这个西藏的阿里地区，建立了古格王国啊，可能大家听说过啊，好多人旅游到过那地方啊，海拔5000多米啊，那地方心向往之，时不能至啊，特别想去，但是不敢，我估计到那儿我就圆寂了，是吧？这个古格王国呢，它一直存在到明天启年间，从唐朝存在到明末，才被拉达克王国给消灭啊。那么古格王国呢，它等于是这个吐蕃赞普直系的后裔啊，直系的后裔，所以他们就痛定思痛啊，为什么盛极一时的吐蕃帝国会灭亡？思来想去，因为灭佛啊遭致的，所以呢，这佛法呀是护持雪域高原的这个好东西，还得请回来啊。于是呢，在这个古格王国的国王义希沃在位的时候，延请印度高僧再度把佛法
就传入了西藏啊。所以莲花生大师传进来被这个郎达玛灭了，这一次叫做佛法的前弘期，就是密宗的前弘期啊。后来呢，从这个义西沃开始延请佛法，一直到这个北宋的时候，阿底峡尊者啊，把佛法再次带入西藏，这个叫做后弘期。今天这个西藏的密宗就是阿底峡尊者传回来的这个后弘期的这个佛法啊。然后呢，这个密宗传到这个西藏之后啊，它就形成了这个四大派别啊，就是我们俗称的，就是这个红啊，然后这个花、白、黄这四大派别啊。红教就是宁玛派，宁玛就是古老的意思啊，就是当年这个莲花生大师传进来了啊。在卫藏呢虽然被灭了，但是在西藏的边缘地区，比如康巴地区啊，就是四川西藏什么交界的地方啊，它一直保存着啊，就是宁玛派啊，宁玛派就是红教啊。然后这个花教呢就是萨迦派啊，因为他在这个寺庙的墙上呢涂这个三色花纹，象征那个密宗的三护主啊，文殊菩萨、金刚手菩萨、大师这个观世音菩萨啊，涂这个三色花纹啊，所以这一派呢叫做花教。白教呢就是噶举派，分四大八小十二支啊。现在就是那个这个旅游最贵的那个不丹，它就属于这个四大八小里边八小的竹巴噶举建立的啊，建立的这个国家，那就它的国教就是竹巴噶举。最大的呢，势力最大的是噶玛噶举啊。然后呢，这个黄教就是格鲁派啊，就是格鲁派呢就是这个最大的也就是今天比如说就是势力最大的啊，这个藏传佛教的派别就是所谓的黄教啊，他就穿黄色的僧衣啊。红教呢是这个红衣黄领，黄教呢是黄衣红领啊，就这么一个区别啊。他的创始人呢就是宗喀巴大师啊，他的这个遗骨在今天青海的塔尔寺啊，宗喀巴大师啊。然后呢，这四大派萨迦派在元朝的时候势力最大啊，萨迦派的法王啊当元朝的国师啊，因为这个蒙古人呢最早接触的佛教就是萨迦派啊，萨迦派啊就是这个萨迦派的四祖啊，萨迦班智达贡嘎坚赞，他跟这个蒙古的阔端王子在凉州会盟，然后呢满蒙一体啊，这个蒙古人呢收服了西藏地区，但是呢他这个蒙古的上层逐渐的就信仰了这个佛教，特别是到萨迦的五祖八思巴的时候成为忽必烈的灌顶国师啊，这个忽必烈呢信奉这个萨迦派啊，封他为这个法王啊，封他为法王国师，这个宣政院使纵一品啊。宣政院呢就是在元朝是一个重要的这个部门，管理全国的佛教事务和西藏地方事务，有点像今天国家宗教局二司司长啊，兼这个一司司长啊，兼这个西藏自治区政府主席啊，就这么一个职务啊，这么一个职务。而且他可是纵一品的职务，就副国级啊，副国级比今天的西藏自治区和这个国家宗教局的伊斯那级别都高多了啊，他属于这个正国级啊，副国级。元朝很少有什么衙门是整一品，不像到明清的时候那品级贬值那么不值钱，他很少有整一品的衙门，基本上这个纵一品呢、啊、就到头了啊。而且呢这个因为这个萨迦派的法王啊，他是不出家的啊，都是余伽士，是在家可以结婚，所以很多这个萨迦派的法王还担任元朝的驸马啊。这个里边呢就是大家可能会有一个误解啊，我们认为啊这个佛啊这肯定得是出家的，活佛也肯定得出家，不是。活佛这个称呼是我们这么叫人家，就汉人这么叫人家，人家没有这个称呼啊，没有这个称呼，人家叫祖古。祖古是什么意思呢？灵魂转世者啊，这个能转世的不一定是僧人啊，他是在家的人，在家的余伽士也可以转世啊。所以呢，你比如说十世班禅大师，他就还俗了啊，这个有妻子也有女儿，但是他仍然是班禅额尔德尼，仍然是按咱们的话讲就是大活佛啊，仍然大活佛，这不影响他的佛位啊，并不影响他的佛位。所以这个
萨迦派的法王都是这个不这个不出家的，可以结婚生孩子，父传子啊。所以这么一来，萨迦派的法王是大元的国师，是大元的驸马，同时呢还是宣政院使，是大元的副国级干部。所以萨迦派在元朝的扶植之下，就成了藏传佛教各派当中势力最强大的，在西藏地方呢就等于是归他管了，建立起这个西藏地方的政权啊，就这么一个势力。但是呢，随着元朝一灭亡啊，萨迦派的靠山倒了啊，所以萨迦派在西藏的统治呢也就结束了啊。这样的话呢，在西藏就是由这个噶举派当中的帕竹噶举建立过地方的政权来统治西藏啊。但是大家可以想啊，这个一旦这个宗教跟政权结合啊，出现这种政教合一的情况，那么很显然啊，这个咱就说句实在的，就是各种这个乌七八糟的事儿就来了。那因为你肯定你要有这个经营活动啊，你要有权力的争夺呀，所以很多这个僧人也就开始不守戒。所以到明朝永乐年间，宗喀巴大师啊就创立了这个格鲁派，在噶当派的基础上啊创立了新噶当派啊，也就是这个格鲁派，就成了这个藏传佛教这四大派别当中出现最晚，也就是势力最大的啊这一派啊，就是这个格鲁派。那格鲁派呢的创始人就是宗喀巴大师，就今天北京雍和宫法轮殿里供的那个五米多高的那个大铜像啊，就宗喀巴大师啊，他是文殊菩萨的化身，所以他的像呢跟文殊菩萨一样啊，一肩出这个宝剑啊，斩断这个烦恼，斩断无明的智慧之剑，还有一肩有经书啊，就是他是文殊菩萨再来。他呢三个徒弟特别有名，贾曹杰、克珠杰、根敦珠巴这三个徒弟啊，贾曹杰是大徒弟，克珠杰是老二，根敦珠巴是老小啊。但是呢，贾曹杰跟大师本人一样不转世，克珠杰转世，这就是一世班禅；根敦珠巴转世就是一世达赖啊。所以班禅、达赖都是这个宗喀巴大师的徒弟们的转世啊。而且呢，他们是到五世的时候才得到朝廷的正式册封啊，就是顺治皇帝册封的五世达赖。康熙皇帝册封的五世班禅，前四世都可以看作是被追认的啊。虽然这个蒙古的什么俺答汗啊，什么固始汗呐，也封过他们，那都是地方政权封的，根本就不算数。朝廷封是从五世开始啊，五世开始啊。所以呢，这三个徒弟啊，但是一般来讲啊，我们要到这个藏传佛教的寺庙里就特别有意思了啊，特别有意思了。他那个三尊殿啊，一般呢供奉师徒三尊。这个宗喀巴、贾曹杰、克珠杰没有根敦珠巴，就是他不供一世达赖啊，是宗喀巴大师和这两个徒弟贾曹杰、克珠杰啊供的那个人啊。我有一次去这个塔尔寺啊，塔尔寺就跟着那个奔驰车队什么的啊去那儿啊，然后到那个塔尔寺这个他们就是活佛给他们什么这个摸顶啊什么的，然后我以前摸过啊，我就不让他再摸了，我就出来瞎逛。然后就看见一个那个旅游团啊，就是他就在我后边啊，在我后边啊，我到那三尊殿，那旅游团那三尊殿啊，然后那导游就开始讲啊，说这个你看啊，大家看啊，这个就是这个啊师徒三尊啊，中间那个啊叫中喀巴，左边是左喀巴，右边是右喀巴，哎呦，一听一下就给我这个就给我吸引住了啊！我就爱听这种讲解啊，类似于这个秦始皇娶了个婆娘叫武则天，我就爱听这个啊！因为讲真的，你讲不过我嘛啊，所以我就爱听这个逗乐啊，中喀巴、左喀巴、右喀巴，哎呦，我立刻就开始跟着这个团啊，我跟着这个团，我就准备听相声啊，然后就听见一个人问啊，说导游啊，这个塔尔寺啥时候建的？解放前，哇塞，太绝了！这个回答，明朝嘛，那可不是解放前嘛，对吧？那肯定是解放前，明朝嘛，啊，太绝了！然后我不能跟得太近，而且他们那个普通话也有点那什么啊，说的我也听不太懂啊。然后就到就走就反正一路走了，到最后就听见那个有一个人问啊，说这个导游说这塔尔寺什么最灵啊，是吧？我理解呢，这个人肯定是问的这个塔尔寺的哪尊佛呀，或者哪个神呐，啊，这个东西最灵，是吧？结果那导游告诉说，
虫草啊，虫草最灵啊，就带着那帮人啊，就准备去这个买虫草去了。我一看这前面是坑，不能再跟了啊，不能再跟了，我就没跟着去啊，我就没跟着去。反正我就记住了这个，一个中喀巴，一个左喀巴，一个右喀巴，还有一个这个庙是解放前建的啊，这个就对我的启发特别大啊，启发特别大啊。所以呢，这个藏传佛教呢，它就是啊，后来的就是格鲁派啊，到今天都是清朝呢，特别以这个藏传佛教的格鲁派为国教啊，为国教啊，所以修了这个北京雍和宫啊，由这个格鲁派的张家国师啊，他来北京的时候就驻息在雍和宫啊。今天咱们看这个雍和宫，除了这个住持之外，他有这个四管会啊，就是政府。出来这个出面管理这雍和宫的四管会，那这四管会我估计这个领导就管理处的领导顶多就是个到了到不了处级我都不知道啊，因为这个东城区才是个局级嘛，是吧？他的北京市什么比如宗教局这不也就是个局级单位，他顶多也就是处或者副处。想当年在清朝的时候管理雍和宫事务王大臣是吧，哎，或者是亲王，或者呢是这个郡王，或者什么贝勒啊，或者呢就是这个什么一品大臣才能管雍和宫。为什么？张家国师驻西历，三世张家是乾隆的发小，也是乾隆皇帝的灌顶国师。乾隆一指张家活佛学习佛法，你看国师跟这儿驻西是吧？你说你弄一个县官跟人家去，你对不上话呀，所以他必须得是管理雍和宫事务王大臣。去管这个雍和宫啊，管雍和宫啊，所以这个那级别正国级啊，那时候雍和宫管理处正国级啊，就那么高的这个级别啊。这样一来的话呢，就是说比如说我们把这个小乘佛教、大乘佛教啊，还有这个密乘佛教或者叫金刚乘佛教啊，它基本上是怎么回事，简单的呢给大家呢就是这个介绍了一下啊，介绍了一下啊，我还是要强调几个常识啊，强调几个常识啊。第一个常识就是我刚才讲了啊，不要把这个寺庙里的所有人都叫做和尚啊，和尚得是修行有成的啊，相当于这个大学里的教授，绝不是所有人都叫和尚啊。第二一个呢，就是这个藏传佛教也是。不要把所有人都叫喇嘛啊，喇嘛是上师的意思啊。当然了，这个密宗呢，它这个不像汉传佛教等级这么多啊，什么这个沙弥、比丘、和尚、大和尚，它没有这么多啊。在这个青海、西藏啊，在青海这个甘肃安多地区啊，刚出家的叫小阿珂啊，在这个卫藏地区呢叫古修了啊，就是这个。西藏啊，过去分为三大部：康巴、卫藏啊，然后这个安多，这三地区的藏语啊是不通的啊，不通的，有点跟北京话、跟广东话了不通，但是写出来都能认识啊。所以这三个地方呢，它讲话不一样。你看这个阿珂跟古修了，它完全不一样啊，完全不一样啊。然后这据说呢，这三个地方特别有意思啊，康巴人呐最彪悍啊，所以康巴汉子嘛啊，康巴人最彪悍啊。然后呢，这个。安多人次之啊，卫藏人呢最温和啊。他们讲一个笑话，也不知道是真事儿啊。说这个卫藏人呢，听见这个自己家门口有人撒尿，刷刷刷刷刷撒尿，生气，谁呀、啊？谁在我家门口撒尿啊？然后这个门口人回答，哇，怎么了？一听，哎呦，康巴人啊，您慢点尿啊，您千万别冻着，是吧？就不敢惹啊，不敢惹啊。后来这个有年我跟那个奔驰车队啊，就是从这个。青海湖到敦煌开车翻越这个二指哈拉山，翻越祁连山啊，然后在路上我们就得讲这个宗教的故事啊，在那导引车上啊，然后点那个风土人情，我讲这个，我讲完这个之后，后来那个我们车队那总教练啊说，袁老师说的啊，不光人这样，说牛都这样啊，说你到这个卫藏地区，就是西藏啊，你要自驾，说你看见这牛过路，你摁一下喇叭，那牛可能就。站住不动，或者他退回去，让你车先过，是吧？说你在这个安多地区，你摁喇叭，那牛就站着瞪你，怎么了？干嘛？瞎摁什么呀？啊，这确实是啊，我们看见过那牛过马路啊，这有人不懂行的，因为他把我们车队截断了，有人不懂行，一摁喇叭，那牛就站着不动啊。说你要在这个康巴地区，你敢摁喇叭，那牛就过来撞你，他要把你这个车顶翻了为止，哇，太可怕了！那这个说这仨地儿不但人的脾气。就是大小不一样，牛的脾气都大小不一样，牛人的牛脾气都大，
是吧？所以这三个地方啊，这个也是啊，它虽然藏语不通用，所以它出家人的称呼也不一样，不要都称为喇嘛啊。另外呢，你看我们到寺庙里上香，经常能看到啊，一些人抱着一把香，整把跟那儿烧啊，尤其到雍和宫啊什么这些香火庙，所以我一般带领这个这个就是游学团，带游学团，我很少去香火庙啊，我很少去，就香火庙有好多也都是新建的，就是为了那个圈钱新建的，我一般不去啊，只去文物部门管的庙，就是没有香火，没有僧人啊，那样的庙里也都是老的啊，能去看文物是吧？你看有的人抱着香一把一把跟那烧，根本就不对，上香只能上三炷香啊，左手上，因为你右手擦屁股啊，所以不洁，只能用左手。你如果左撇子，那可能能用右手啊。先插中间礼敬佛啊，觉而不迷，或者说皈依佛啊，然后再插右边皈依法啊，正而不邪，再插左边皈依僧，敬而不染。你记住了，就是越不方便越对，中右左不能左中右，不能右中左，不能这么插啊，这一顺插过来多方便。您都上香了，您还图方便呢？所有的宗教都是约束你的行为，不能干这，不能干那，没有说让你随便爱怎么着怎么着的，没有这样的宗教。所以就是让你放下共高我慢啊，中右左这样上香啊，皈依佛法僧，实际上是皈依你的自性三宝，觉正净，觉而不迷，正而不邪，敬而不染啊。所以你这个上香应该是上三炷，每个殿前面上三炷香啊，人家给你一把，不是让你一把都烧了，是让你每个殿前面上三炷香啊，上三炷香。而且我一再强调，你信佛啊，你拜佛啊，你不信佛，你怀着一种这个世俗的功利的甚至龌龊的念头，你就别拜了啊，没有任何的这个对你没有任何的收益啊，没有任何的收益啊。如果是这个密宗的弟子啊，就是说这个这个藏传佛教弟子，你拜了金刚上师的，他一般来讲呢都是要这个四皈依啊，咱们汉传佛教呢是所谓的三皈依佛法僧，他在佛法僧之前首先要皈依自己的金刚上师啊。所以你看他念这个咒子的话呢，就念这个四皈依咒啊，这个如果是梵语的话啊，那么古尔贝，那么布达雅，那么达尔玛雅，那么三个雅。第一个那么古尔贝，我皈依我的金刚上师。第二个那么布达雅，布达不就是佛吗？布达拉宫不就佛宫吗？英语里边不是布达也是佛是吧？那么布达雅，那么达尔玛雅，那么三个雅，就四皈依啊。如果是藏语念啊，喇嘛拉加森丘，第一个喇嘛拉加森丘，喇嘛啊，喇嘛先皈依。喇嘛先皈依我的金刚上师，喇嘛拉加森丘，切拉加森丘，桑德拉加森丘，根德拉加森丘，他要先皈依这个自己的金刚上师，就四皈依咒啊，四皈依咒，他是这么念啊，就是这个藏传佛教密宗弟子跟这个汉传佛教啊有比较大的这个区别啊，比较大的区别啊。所以呢，这是我们讲啊这个第二一个这个常识啊，就是怎么上香啊，怎么上香啊。然后你遇到出家人，一般就称师傅就可以了啊，称师傅就可以了，千万不要去触碰出家人，尤其是这个女性啊，千万不要去触碰出家人啊，尽量的就是这个不要跟他有身体的接触啊，不要跟他有身体的接触啊。一般来讲呢，就还是那句话，你信你就去拜啊，你不信呢，你就这个没有必要去拜啊，没有必要去拜啊。这样啊，这个我讲的呢就这么多啊，我讲了这么多啊。照例呢，就是也好长时间没见大家了啊，也特别开心啊。这个江山父老能容我，不使人间造孽钱啊。所以呢，这个能让大家呢这个这么来听我在这儿叨叨啊，我也特别开心啊。所以呢，还是给大家呢唱上一段啊，唱上一段。这一段呢，也不用给你们发词儿啊，你们都应该听说过啊，就是这个漏使明啊，漏使明啊，用这个京剧啊的这个曲调唱这个漏使明啊，唱这个漏使明呢，这个是有伴奏的啊，带伴奏的是吧？所以呢，这个这个希望大家能够喜欢啊，我先把这个伴奏找出来啊。词儿大家肯定都该知道啊，小学就应该学过这个啊，所以大家唱一段这个
陋室铭啊，唱一段这个陋室铭啊。山不在也高，有仙则名，水不在深，有龙则灵。四十陋室惟吾德馨，苔痕上加露，草色日连青，谈笑有鸿儒，往来如何地。南阳之国都啊，其父子云，孔子云，谢谢大家，谢谢大家。现在轮到我儿小巴顿出场，来欢迎小巴顿，快来巴顿，巴顿快来。我们小巴顿呢，最近呢在研究天文学啊，我们特别喜欢研究这个天文学啊，所以今天呢，让这个小巴顿啊给大家呢就是讲一讲这个天文啊，行吗？小巴顿，咱能讲天文吗？讲天文啊。你说大家好，你先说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对啊，大家好。我们小巴顿呢，哎呦，我来，我们小巴顿给大家讲一讲。哎呦呦呦呦，看不见啊，看不见，弄啊，我们调一下，调，现在行了吗？太高了哈、啊，不好意思啊，不好意思，先等一下啊，等一下调一下，小巴顿没有那么高，嗯，啊，扶上扶上扶上，来。小巴顿给我们讲天文喽，来，小巴顿讲天文喽，啊，我们以后准备去 NASA 啊，去 NASA 这个拉一把去，是吧？来啊，小巴顿，你给大家说一下行星有几个呀？你给大家那个八个啊，八大行星，那都是哪八大行星啊？你给大家展示一下行吗？展示一下都哪个八大行星？水星，哪是水星啊？给大家看一眼。这个啊，水星叫什么呀？英文怎么说？英文 Mercury。哎呦，好，爸爸都不会。然后继续。然后金星。金星，嗯，金星叫什么呀？金星它是个最热的行星。啊，它是最热的行星，对。它表面有火山。啊，有火山，对，有火山。金星英语怎么说呀？Venus， 哎 ，Venus 啊，跟那维纳斯一样 ，Venus， 这个这是什么星？金星完以后火星。啊，火星，火星。然后是火星。啊。火星是沙漠行星。啊，沙漠行星啊啊。沙漠，它叫沙漠巨行星。哎呀，沙漠巨行星啊。它有能踩的地儿。哦，它有能踩的地儿啊。它英文怎么说呀？它叫 Mars。Mars， 哦 ，Mars， 好，好。然后这个呢？然后是木星。木星啊，木星。然后木星 啊， 啊。木星是一个气态。你给大家看一眼木星，你给大家看一眼，哎，木星，木星是一个气态行星，是吧？啊，它英文怎么说 ？Jupiter。哦 ，Jupiter 啊，还有呢？还有呢？它最大。它最大，它直径多少啊？你知道吗？知道，13万9822。139822什么？后边的单位是什么？什么单位？它13万9822公里，对吧？啊，公里，对吧？
然后呢，那第二大的星是哪个呀？然后土星，土星是第二大啊，土星它也是跟木星同样是个气态巨星星啊，同样是气态巨星星，它的大小呢？我给它看看。那你给大家看看，对，看看它大小呢？它大小，它的质量是13.9，那个116,464。哇，这叫6464，116,464是吧？好啊，好。它太大了啊，它太大了。啊，太大了。还有呢？然后土星王是天王星啊。土星王是天王星啊，天王星，天王星啊。嗯，然后天王星是一个冰态巨星。冰态行星啊，因为它离太阳太。海王星也是，海王星离太阳最远，天王星只不过还近一点。哦，那个天王星，你先说天王星。嗯。天王星那个，天王星那个英文怎么说呀？Uranus 啊 ，Uranus， 它多大？嗯，50724。50724，好啊，50724。然后来到了海王星。啊，然后来到海王星也是个冰态行星。啊，海王星也是冰态行星是吧？啊，那给大家看一眼，给大家看一眼，你给大家看一眼海王星。好啊，然后呢，这个多大？49,244。好啊。然后来到了太阳。太阳，哎呦，太阳太大了，是吧？太阳看一眼，看一眼，你看一眼，这太阳还会发光呢，是吧？对，哎呀，你得敲它，它才发光，嗯。嗯。这个多大？我不知道，这太大了。这不是多少万？能装多少个地球啊？这太阳？139,200,000个地球啊，都能撞到太阳上。妈呀，啊，这太阳太大了，是吧？然后呢，你还没说地球呢。地球，我们的家园，地球。地球，地球的直径。你给让大家看一下地球，直径多少？地球的直径是那什么？那个12,742。12,742。然后月亮。啊，月亮，哎，太小了，是吧？月亮是个卫星，对吧？说也得说月亮。嗯、啊，月亮的直径我太小了，我也不知道。不是3000多公里吗？是吧？对。月亮啊、嗯，月球的月相都有什么月呀？月。什么叫月相呀？满月。满月还有什么月啊？满月、凸月啊，还有那什么月？上弦月，对，上弦月，下弦月，下弦月啊，啊，残月，嗯，峨眉月啊，新月，哎呦，真好啊！哪个星球是人类最想上去的？火星，哪个星球是反着转的？金星反着转，金星它转的特慢啊，转的特别慢是吧？那转的最快的呢？木星啊，那木星滋啊，木星这么滋滋，你先把这个放下，你先把这个放下。那哪个星是那个躺着转的呀？天王星躺着转啊，哎呦，真棒，小巴多。哪个星最漂亮啊？土星最漂亮啊？为什么呀？土星为什么最漂亮？因为它有个环，哎，对，因为它有一个环，是吧？它有一个环，好。鼻子里痒。你鼻子痒痒，那行了，让妈妈给你抠去吧。啊，行了，你表演结束了，演出结束了，谢谢大家，你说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对，谢谢大家，你说拜拜，拜拜，好啊，去吧，好乖乖，啊，好乖乖，啊，希望你将来真的能够成为一个宇宙科学家，去吧，啊。我讲的怎么这么快呀？啊，你讲的快，对，你讲快。下次俩小时都让你讲啊，下次俩小时都给你啊。你要是能讲俩小时，爸爸不就省事儿了吗？是不是啊？啊，好，哈哈，小巴顿那个展示了一下自己的才艺啊。那下边呢，就是让 Raymond 组织大家这个提问啊，提问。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啊，可以那个提出来，那尽量呢是跟讲座有关的啊，尽量是跟讲座有关的。咱们不要聊这个未来啊，不要聊未来啊。这个你要是问我什么以后会发生什么，这东西就是易中天先生那三句话啊：现状不可描述啊，未来无法预测，
一切皆有可能啊，所以尽量是讲跟今天问跟今天讲座有关的问题啊，然后 Raymond 呢可以组织问题啊，我们还有20分钟时间啊，可以给大家答一下疑啊。好，嗯，好的，十分感谢袁老师的精彩分享，刚才和小巴顿也学了好多东西，我觉得我对那些天文其实我也不太了解，不太之前学过完全都忘记了。我其实也记不住这个东西。而且英文那些其实只有几个知道，其他的其实也不太知道那些英文单词，因为基本不会用到。对对对，谁没事说这些单词是吧？对，所以非常感谢。然后刚才有朋友说他们之前的二维码扫描不到，然后如果扫描不到的话，可以用这里的二维码，应该就没有问题。可能国内的那个微信有的时候受到一些限制，然后大家欢迎打赏支持袁老师这都是袁老师本人和袁师母的那个二维码，欢迎大家扫描支持。然后我们看一下大家有什么问题啊，最好问这个相关的。然后刚刚我看到很多有留言，就是可能袁老师不知道，可能不知道，就在我们直播的过程当中，瓦格纳就是和那个俄军干仗，您知道吗？那个，对，大家很多人就是想问这个问题。哎，你他妈，你快点，快点，快点！哎呀，这个问题啊，嗨，让子弹飞一会儿是吧？让子弹飞一会儿啊！他现在刚发生的事儿，你聊他干嘛呀？对吧？这个我也掌握不了这个一手的资讯啊，尤其是在这个。在国内啊，看到的都是这个朋友圈里的东西啊，朋友圈里才有啊，所以现在无法评论啊，无法评论啊，就是还是那句话，让子弹飞一会儿吧，是吧？看看有什么结果吧，是吧？好的。另外一个问题是问袁老师，为什么北方的寺庙墙体多为红色，南方的多为黄色？这个它不为什么啊，它不为什么，就是跟那个气候啊，跟这个叫什么呀，就是这个它的习惯呐、啊、什么是有这个密切的关系的啊。特别是呢北方的这个寺庙呢敕建的比较多啊，就是说因为它尤其在中原地区啊，就是皇家敕建的寺庙呢就比较多啊，所以呢这样一来的话呢，敕建的寺庙呢一般来讲呢就是这个红墙啊，红墙就比较多啊。南方呢它因为这个远离这个北方政治中心啊，所以呢它那个黄墙啊，甚至白墙啊，黑瓦呀 啊就有这个江南特色啊，这跟它的这个什么风俗习惯、文化传统啊，包括气候啊都有原因。好的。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刚刚有很多人也问，就是关于双修，看袁老师能不能讲说一下。这个我讲不了啊，这个讲不了，因为没有实证啊，是没有实证啊，只是这个就是只是听说啊，只是听说，没有实证的话呢就不敢讲。刚才我也在一开头我就跟大家讲了啊，就是我不讲佛法，只讲佛教的知识啊，所以这个双修它属于佛法。这个根本讲不了，我只是听说什么呢，这个你双修的话，佛父佛母就是双修的双方的次第必须得一样啊，比如说你俩都准备成佛的情况之下，通过这个双修啊来这个成佛，这个他这个次第得一样。如果说呢你是一个活佛啊，跟一个电影明星啊，你那就属于耍流氓了啊，那就纯粹属于破戒淫乱耍流氓的行为。而且呢这个双修的话呢，格鲁派是不可以的啊，就是这个黄教是绝不可以的，因为他穿袈裟，他是出家人啊，你双修是破这个淫邪，这个破戒的，格鲁派不可以。一般的话呢，你比如你要是在家的瑜伽士啊，是可以的啊，是可以的啊，所以这个往深里说我也不知道啊，因为也这个东西谁也没看。正是这个为什么今天这个密宗啊，就是西藏的密宗，好像这个。大家感兴趣的比较多，信的人呢好像也比较多，包括很多汉族的小孩，尤其咱们讲的好多装逼的啊，他也信，号称信密宗。一个最重要的原因就是密宗的这种仪式化和神秘化，
比较这个招人啊，就是好多东西你根本就是就是你根本不了解啊，所以神神秘秘的你就觉得挺那个挺有意思的啊，这个意思。嗯嗯，好的。嗯，还有一个和主题不相关，但是他们想知道小巴东是如何学到这些才艺的，很多数字英文特别难，天生就啊啊，说那个数字啊英语都特别难记，是袁老师和袁师母教的吗？啊，没有没有没有，他就天生就对这个东西特别感兴趣，我觉得就跟我对历史感兴趣似的，好像就是天生的，这个东西谁强教你根本教不会，他就是一个特别喜欢学语言，再有一个呢，他就是对这个地理天文特别感兴趣，买了书他就看，然后再拿他妈的手机就搜索各种这样的视频，然后他听两遍他就能记住，他包括他认字儿也是，他现在可能得认识个这个大几百字了，没人教他呀，他就是自己他就认识，他从那个认路牌开始，什么像家周边这些路什么的，他都能认识，然后他就知道这个字儿，比如说那个什么。什么北三环的北，这跟那个北元路的北是一个北吧，他这么着他就认识，我觉得就是天生，这东西好像没法教，你说我从小学历史谁教我了，没有人教我啊，我他就是好学这个，包括他现在他因为他上的这个幼儿园就是用英语教学嘛，然后他还现在还在学西班牙语，然后还在学粤语，他就被对这些语言特别感兴趣，他就是爱学语言啊，他不像我不爱学语言，对吧？他就爱学这个，我觉得可能真的这是一个兴趣爱好是孩子的这个第一老师啊。而且呢，就是如果这个咱们有这个有孩子的这个朋友的话啊，就是特别是咱们在这个这个油管上看直播的，肯定好多都是生活在海外啊，或者怎么样啊，这样的朋友，我觉得啊，就是。我以前也讲过，这个小孩最重要的应该是学，就掌握几项技能吧。第一个呢就是外语啊，第一个就是外语。外语呢，英语不用说了，必须应该像母语一样熟练啊。其次呢，你要会一门二外，这门二外呢，我觉得最有用的就是西班牙语或者法语啊，因为它就是说的人比较多啊。你会了西班牙语，那美洲就平摊了；你会了法语，非洲基本就平摊了。你再掌握上英语，那就没问题。而且你会了西班牙语之后，像那个葡萄牙语、意大利语都很容易掌握，学法语也很容易啊。所以呢，就是西班牙语，我觉得是最重要的一门二外啊，最重要的一门二外啊。那你像德语的话，那基本上德国、奥地利什么这个是吧？那日语那只有日本、韩语，那这就稍微那什么一点啊，就不如这个西班牙语或者法语啊。反正我隆重推荐的是西班牙语啊。然后呢，你要会一项体育活动啊，你要掌握一门体育活动。你在美国生活的话，你说你不会体育，那你跟美国人那怎么没法接触啊？你最好掌握一个体育啊。所以我是从小让巴顿学游泳啊，然后上体育课呀，我们只上这个啊，什么是书法、绘画，什么奥数，什么这瞎扯淡，这都是坑，对吧？然后最重要的就是那个，还有呢，就是掌握一门乐器，这个比较好。这个孩子稍微大一点，吹拉弹唱的会一门，是吧？艺术、体育、外语，这基本上走遍天下了，那基本上走遍天下，是吧？所以这个，这是我的一点认识啊。好的，多谢于老师的建议。另外一个问题是问。为什么政教合一只发生在藏传佛教，没有发生在其他佛教派系？政教合一对佛教、藏传佛教是利大于弊还是弊大于利？我觉得啊是这样的，这个为什么只发生在那儿呢？是因为这跟欧洲一样啊。你看欧洲为什么在中世纪的时候，它的这个教会的势力特别强大啊？最主要的原因呢，是因为这个罗马帝国政权崩溃了。欧洲这种统一的政权组织没有了，但是呢，哎他们，但是呢，他这个教会是统一的啊，教会呢成为了当时凝聚整个欧洲的这么一个重要的势力啊，所以西藏也一样啊，这个吐蕃王朝崩溃了啊，然后呢，这个他没有这个建立起统一的这个政权了，就是吐蕃的这个政权没有了，
没有了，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怎么办，对吧？他一个大的寺庙，一个宗教派别，实际上就是当时一股大的地方政治势力啊，他有信众啊，有自己的土地啊，有自己的财产，甚至有自己护寺的武装，这些武僧他就这样了。所以这样一来的话呢，他就建立起了这个政教合一的这样的政权啊，这样的政权，你说利大于弊还是弊大于利？我觉得啊，就对他这个宗教势力本身而言，还是有利的，还是利大于弊，对吧？如果你没有这种政教合一的政权的话，这个宗教肯定就遇上个什么那种所谓的政治强人，怎么着，三下五除二就又给他灭了啊。至于对当地老百姓这个势利势弊，那就不太好说了。从咱们世俗的角度上看，加重了百姓的负担。但是你想啊，那样的高寒缺氧、经济发展比较困难的地方，在没有一个信仰，那人很难生活下去。其实呢，不光是这个藏传佛教有政教合一政权，日本也有啊。啊，日本你甭管是比瑞山啊，你还是甚至他那个这个在战国的时候啊，那一向宗啊，那个石山本愿寺，那势力多大呀、啊！啊，织田信长消灭那些世俗的诸侯非常容易，最难对付的就是石山本愿寺，打了十年仗啊，才把石山本愿寺消灭。那不也相当于政教合一的一股这一股势力嘛？啊，你咱这说句实在话，你跟宗教徒打仗是很难的啊。你是要保护自己，他不怕死啊。那织田信长跟那个石山本愿寺打仗的时候，是吧？那个本愿寺的那些个信众们，手里拿着个什么这么削掉的竹子，他就敢往前冲，是吧？后边立着面旗子，进则极乐世界，退则无间地狱。没有人往后退，冒着这个织田信长军的弓箭铁炮就往前冲了，非常难搞的啊！所以他都是因为什么政权弱，教权就强大，就容易建立起政教合一的国家。那这个欧洲，这个西藏是这样，日本也是这样，都没有中央集权，包括欧洲也是这样。好的，多谢袁老师的回答。另外一个问题是想问，金轮法王、达赖喇嘛、班禅喇嘛是平级的吗？那个金轮法王啊，是胡扯淡，根本就没有。后来这个，因为法王这个词儿最早是在明朝才产生的。这个皇上呢，封这个藏传佛教的这个噶举派啊的这个就是的这个僧王啊为大宝法王，从明朝才有，这个宋朝根本就没有这玩意儿啊，根本就没有这玩意儿。所以后来这个金庸也把那书改了，改成这个金轮大王啊，那就胡扯淡，根本就没有这玩意儿，就不说了。达赖和班禅是平级的啊，就是藏传佛教的格鲁派四大金座法王。达赖在前藏，驻西地呢是布达拉宫啊，班禅在后藏，在日喀则的扎什伦布寺啊，扎什伦布寺这俩是平级。然后内蒙呢，就是张家活佛主管漠南和中原，就五台山的藏传佛教啊，他的驻西地就是北京的这个雍和宫啊。外蒙呢，就是哲布尊丹巴活佛啊，哲布尊丹巴活佛，他的驻西地在今天蒙古国乌兰巴托的甘丹寺。这四个人地位完全平等，四大金座法王啊，就可以被看作是一级活佛啊。然后你比如说像这六大寺的寺主啊，甘丹寺、色拉寺、这个哲蚌寺、扎什伦布寺、这个塔尔寺，还有这个拉普楞寺，这四主这可能属于这二级活佛。再往下各寺的这个寺主，这就属于各种各样的小活佛。咱们讲过这个活佛这个名字并不准确啊，人家藏语叫祖古啊，祖古就是转世者的意思啊。今天这个国家宗教局网站上承认的大概有什么六百多位啊，600多位啊，但是那四个确实是一级最高的。嗯，好的，说到了这个转世，就是有网友问转世灵童是怎么回事啊。其实啊，这个道理啊特别这个特别能明白啊。你想吧，我是一位这个活佛啊，就我是一位高僧啊。高僧呢，我不能娶媳妇儿，我也不能生孩子啊。一旦我圆寂啊，那我的这个寺庙给谁呢？啊，我的信众怎么办呢？啊，我一圆寂，比如说我的徒弟，我给我徒弟，对吧？我的徒弟的话呢，他有可能没有我这么高的这个修行啊，他也没有我的这种能力。因此很有可能，那我这个我一圆寂，这个寺庙就这个徒众兴散，
啊，然后这信众也都没了，那就影响到，说白了影响到寺庙的这玩意儿，对吧？你这个中国的这所有的事儿啊，甭管什么事儿，你想不明白你就往这上去想。马克思最伟大的就是认识到这一点，什么都是这玩意儿，你往这上去想，对吧？所以怎么办呢？我就得说我没死啊，我没死，然后呢我的灵魂转到了他的身上，他就是我，我就是他，所以即便他现在还幼小，但是他将来长大之后跟我一模一样，所以他才能够团结我的信众，才能维持我这个寺庙啊，维持我的这个供养，他实际上就这么一个意思。所以首创这个灵童转世制度的就是噶举派的噶玛拔西嘛，在元朝的时候他就首创这个制度，但是因为这个噶玛拔西呢在阿里不哥跟忽必烈争位的时候站错队了，所以这噶举派呢就一直受冷落，直到这个明朝啊，永乐皇帝才册封这个噶举派的领袖为大宝法王，到现在已经第十七世了，就是这个乌金赤烈多杰啊，第十七世大宝法王啊，就是灵童转世，实际上就这么一回事啊。好，好的，多谢回答。另外一个问题是问，为什么中国历史上少数民族？皇帝信佛教的比较多，汉族皇帝信道的比较多，有什么历史？也不能这么讲啊，汉族皇帝崇佛的也多的是。那你比如说那个，咱前面给大家讲过，那韩愈建营佛骨被皇帝发配到这个岭南去了啊。汉族皇帝崇佛的也比较多。至于给你留下这样的印象，是因为道教是汉民族土生土长的宗教。是吧？所以呢，更可能更容易呢被这个汉族所接受，而这个少数民族呢，他在这个草原上，他根本就接触不到道教，是吧？根本就接触不到道教，所以呢，他呢这个就是这个入关之后啊，而且呢，就本身来讲，在中国就是中原王朝内部也是信佛的比信道的多得多，天下名山僧占多，是吧？所以呢，他可能接触的更多的仍然还是这个佛教。那这跟你比如像这个清朝皇帝，他在关外的时候，他根本就接触不到什么道教，与道教素无瓜葛，是吧？他首先接触的就是佛教，你包括蒙古人也是啊，包括蒙古人也是，是吧？所以呢，这个给你留下这么一个错觉，但这不是真的啊，还是信佛的多啊。你甭说别的啊，你就看这个佛教的石窟，有官府背景支持开凿的这些石窟，比这个道教多太多了。那其实还是佛教的力量大啊，佛教力量大。好的。下一个问题是问天葬就是和藏传佛教有关系吗？没什么关系，这个天葬应该是本教的这个习俗啊，本教的习俗啊，不是这个佛教的这个习俗啊。好的，看一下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另外一个问题是问西藏现在是世俗化了吗？还是大部分有宗教背景的人在管理？你想这个现在的西藏怎么可能是有宗教背景的人在管理啊？对吧？所以自治区主席那怎么着得是党员吧？啊，那个自治区党委书记这一般也都得是汉人，是吧？所以。他的宗教的这个色彩越来越淡了，至少他现在不是政教合一了啊，应该是这样啊。啊，好吧，还有问题吗？最后一个。最后一个，我们看一下。还有吗？最后一个，他是问佛教后来在印度的发展。这个佛教啊，实际上咱首先说，佛教首先在印度始终就不是主流。它主要就发展在北印度的恒河流域啊，对其他地方的影响不是很大啊。这个在六七世纪的时候，这个婆罗门教就复兴了，改名叫印度教，就是今天的印度教，实际上就是婆罗门教啊，它就复兴了啊。这复兴了之后呢，它就接着这个，就是它就这个佛教的势力就越来越衰微了啊，越衰微。所以为什么唐三藏去这个？印度取经的时候已经就是佛教最后的辉煌了，是吧？所以呢他
去了之后，戒贤菩萨见到他就激动的哭了啊！你可来了，可算能把这个瑜伽师利论传出去，然后我就准备圆寂了啊！就是观世音菩萨交给我的任务我就完成了啊！所以呢，那个先是婆罗门教复兴啊，佛教的势力就受到了很大的这个打击。再后来呢，就是伊斯兰教啊，伊斯兰教这个突厥人的伊斯兰教啊，这个伊斯兰教徒入侵印度，那这一入侵呢，大家可想而知啊，伊斯兰教是最讨厌这个偶像崇拜，对吧？你像那个犹太教、基督教，这个在伊斯兰教徒眼里，这属于有经者啊，咱都是一本经啊，都是互相抄的，咱一本经。但是呢，像那个什么拜火教啊、佛教啊、道教，这属于不信者啊，所以遭到了残酷的打击。包括中国新疆地区啊，那佛教的那个石窟寺啊、壁画全部被毁坏，所以基本上在印度呢就没有人信仰佛教了啊，基本上没有人信仰佛教啊，所以这个今天的印度大概是80%的印度教徒，19%的穆斯林啊，然后1%的其他各种宗教，其中佛教徒只有几百万啊，对于14亿人口的印度来讲，就几乎可以忽略不计了啊，所以可以讲的就是西天不信佛了，东土还念经，就这么个意思。嗯，好的。我们今天时间也差不多了，非常感谢袁老师的精彩分享，也谢谢大家。对，感谢广大网友的热情参与。然后这里还有那个袁老师的二维码，欢迎大家打赏支持。刚刚如果没有扫到、没有扫描成功的话，欢迎打赏。好的，那我们到此结束。好，再见。再见。嗯。